各位好，我们今天来探讨，西语言里面的未定义的行为，在英文来讲的话，就是 undefined behavior。然后这个问题呢，基本上是在西语言里面算非常困难的问题哦，因为其实很多有经验的开发者也不见得会留意到这个细节。那整个程式的开发过程中呢，因为像 undefined behavior 这种议题呢，会导致说这个有。从 Linux 核心啊，从 Chrome Browser，从各式的那种大型的软体，像资料库，其实都会面临这种问题。于是呢，很多相关的研究呢，比方说用自动化方法去侦测啊，侦测 undefined behavior，或者是说去用一个系统化的方式啊，去探讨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对程式的正确性啊，甚至包含说资讯安全的冲击啊。然后我们今天来探讨，就是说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在整个开发过程中，我们要注意的议题，以及还有哪些相关的工具可以协助大家开发。然后我们先来看，就是说在你会在有些讨论区可能会看到这种程式码啊，那这种程式码说真的在，在很多试题啊，包括说有些大学课程啊，有时候在教课的时候，你喜欢教这种东西啊，就是大家经历过这种。考试应该都很熟悉嘛，尤其在台湾考试就会常会有这种看起来很刁钻的东西啊。然后这个题目你可以看到说，在形式上还其实还蛮美的哦。你看这个加啊，中间有个加号，然后左边加加，然后右边有加加啊。然后这个题目其实它本身它反映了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啊。这个问题是什么？就是其实它就是反映了一个东西叫 undefined behavior 啊。然后，事实上这一段程式码呢，它的执行结果呢，其实它的落差是会有非常大的，它没有一个一定的一个输出啊。我们来看一下这篇 Victor 写的文章，看一下，这个题目呢，其实你如果说用个数值去代入进去哈，比方说你把 i 啊，把那个用10代进去的话啊，那你可能会这样想，就是说，再看一下啊，就是说这个题原本是这个加加对不对啊？那你不用10把 i 的数值带进去，然后就是，那你会觉得说，哎，那就是这个十加加，然后再加后面这个数值啊，然后呢，你开始在做这个计算，然后你可能会认为说，这答案是22啊，那这个很有趣。其实如果说我们真的去写程式呢，在不同的啊，这个 Victor 他在不同的执行环境呢，他就是去做比较，然后他用这个 Visual C++ 6.0啊，这比较相对比较旧的编译器，他得到23啊，然后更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他用不同的编译器，好，用稍微新一点的，比方说2008年版本，好，或者搭配用 GCC，好，得到结果完完全不一样。你可以看到说，从上面看到的是23、25、18，好，就是这些结果都可能发生，好。然后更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如果你把 debug 模式跟 release 模式打开，好，甚至得到的结果怎样，也是不一样，好。所以同样的程式嘛，你会发现很怪，对不对？一模一样程式码，在不同的这个编译器，然后搭配不同的编译参数，结果会有完全不同的结果啊！这本身就是一个非常奇怪的事情啊！但是其实这件事呢，其实说呢也没那么的奇怪啊。在西语言或是包含说很多程式语言，其实都有个东西叫做 undefined behavior 啊，那我们缩写叫做 UB 啊。在 UB 发生的时候呢，其实会有一个很困难的问题啊，因为其实就是说，事实上在语言规格树里面啊。在某些考量哈，不要考虑到这个实作上的弹性啊、效率啊，其实它不会去限定这些规格啊。先记住这个结论啊，那等一下我们还有一个更深入的去探讨啊。那所以在这过程中呢，事实上西语它没有跟你说这东西怎么去处理啊。所以如果说你先处理，比方说处理这个前面这个 i 加加啊，然后呢，然后做完之后呢，再做后面这个加加 i 啊，那会有某一种结果。当然也有可能是先做。这个加加 i 啊，然后再做 i 加加啊，再把这两个数字加起来啊，当然也可能会有这种问题啊。那所以你会发现说，其实呢，这个在不同的编译器，然后不同的参数啊，不同的编译参数会导致不同的结果啊。好，那所以整个东西呢，就是我们提到这个是一个 undefined behavior。那所以其实你想到一个议题哦，这个议题其实蛮可怕的。你就想说你现在如果说搭了飞机啊，那搭飞机，比方说以这个波音747啦，或者是说这个 Airbus 330、350啊，基本上这些都是一个
规模相对大的这个客机哈，它的这个整个飞行控制的程式码呢，都是用百万行哦去计算的。所以你想，就是百万行的程式码里面，只要有一行出问题的话，有可能这样，有可能你整个执行都会出问题的啊。那这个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事情，因为我们以肉眼去检查十行哦的程式码，也许不会有太大问题啊。注意到我们这边讲也许啊，其实也没那么容易啊，但是说相对你去检查十行啊，也许没那么难。那但是你要检查一百行啊，其实你就要花一点时间。你要检查一千行啊，当你检查到一万行的时候，注意到一万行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瓶颈啊，就是在很多程式开发者来讲的话，检验一万行已经是一个常规的一个平常态的一个软体开发者的一个上限啊。所以就是说，你要求一个人在一个上班日之内去检查一万行，基本上那已经是一个上限了啊。就我很少看到有合格的开发者，他可以是一天用，当然每个地方的一天不太一样啊，台湾的一天可能比较久一点啊，但就是说这个一天要检查到一万行的程式码，这个基本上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事情啊。那换个角度去思考，你要想就是说，像那个刚刚提到像这种飞机的那个程式码啊，它的都是百万行或者是千万行起跳啊。像那个战斗机啊 ，F-22 它的程式码已经到千万行等级了。那这个东西基本上已经没办法用这个肉眼啊去检验了啊，所以是势必呢，你要去用一些自动化的工具，甚至你可能有听过一个东西叫做形式化验证啊，用数学方式去推导啊，然后通过很多机制去协助你去追踪到里面问题啊。好，那不过我们现在的重点还是这个在这个 Anti-Fan Behavior 啊，然后这个问题呢，其实可怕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这个东西的存在，它是一个不是只有 C 语言啊，就刚刚提到，其实很多程式语言都会出现，而且它事实上它在设计的过程中，它就是一个必然现象啊，就是给编译器有足够的弹性。但反过来说，这也是对软体开发者一个非常大的挑战啊。比如说，你熟悉的这个程式语言，不管 C 语言也好 ，C++ 也好 ，Java 也好，其实都存在这种啊，这种可能会让你不想踩这个洞，然后导致这个程式同样的程式，像刚才回想刚才那个程式，才短短两行，在不同的主态、不同的环境啊，有截然不同的结果。好，然后这时候我们要了解两个词汇啊。一个是我们刚才提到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那另外一个叫做 unspecific behavior 哈。那这个第一个我们讲这个 UB 啊，这个 UB 是那个 undefined behavior 的缩写哈。然后它的其实在讲的是这个程式行为，它没有在语言规范内啊，所以就像刚才这段程式码啊，像这样的一个操作呢，本身呢它没有在程式规范之内啊。那当然我们讲的规范就是讲这个ISO IEC 9899哈 C99 CEE 这样的规格哈，那我称为叫做什么？叫做 undefined behavior。那另外比较容易搞混的词叫做 unspecified behavior 啊。那这个字一般来说没有就不会去缩写啊。我们的缩写是 UB 的缩写是讲 undefined behavior 啊。那这个 unspecified behavior 在讲什么？就是说我的程式行为啊是仰赖这个编译器的实作跟平台特性而定啊。这两个句话的差别在哪里啊？就是说，一个呢是在程式规范中有意的保留一些空间，保留一些弹性啊，所以这个是在规范规格书提到的。好，那 unspecified behavior 呢，其实它讲的是事实上在规格书，因为它有保留这些空间，所以你可能有什么有很多可能，有两个、三个或者更多种可能啊。那最终的结果呢，这比方说你有三种可能好了，这三种可能的话，就是可能因为编译器的实作啊，编译器有没有打开最佳化，编译器有没有在特定的这个软硬体平台上面去运作啊，然后它会有不同的结果啊。那我们称为这东西叫做 unspecified behavior 啊。好，我们看一下，看底下再另外的例子啊。这个例子来讲的话，你可以看到这个稍微有趣一点啊，就是没那么刁钻了啊。好，那你看这个东西呢，就是说基本上有一个 function 啊，它名字叫 FUC 啊，它基本上就是给定一个指标，然后把这个指标所指的数值把它取出来啊，所以它是做一个 dereference 的操作啊，这边 dereference 好，然后呢，接着就是说n 呢，整数 n 呢，它初始值是零啊，那接着你看第三行啊，第三行就是 n 加加 n 加加 n 加加啊，然后第四行的话就是这个把这个 n 的数值啊。n 的数字带入这个 FUNC 好，
然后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如果我们看第三行，哦，这个第三行的话呢，我们称为叫 undefined behavior，因为这个在这个程式，就是在西元的规范，其实它没有规范说这个参数，英文叫做 parameter，怎么去传递的，它可能从后面、中间、前面去传递，但也可能另外一种顺序，就是前面、中间、后面，也有可能这样，编辑也可能它根本不是照这个特定顺序去 传递的，它可能就是跳着跳、跳着传，它可能传第一个，第二个跟第三个是在用的时候才去传递，所以这个是语言层面去规范的，注意到这件事，这是语言层面规范的这个什么一个范围，这个范围就是说语言层面没有去要求说你要怎么做，但是语言层面跟你讲西元的规范跟你说，事实上呢你要考虑到这种可能性。好，那第四行呢我们称为叫什么，叫做 unspecified behavior， 注意到这个东西就不是 undefined behavior， 我们这么讲 unspecified behavior。这个东西是什么呢？就是说在第四行的行为呢，事实上规格书是没有提的。那规格书是说呢，这个东西呢我们称为叫做 coding convention。然后我们在之前的话，在这个同样是在你所不知道西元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做韩式呼叫篇，事实上就有讲到说这个相关的 parameter， 然后怎么传递啦，涉及到这些 stake 啦，涉及到这些local variable 啊，它那个顺序啦，还有它的对应的行为，那这些东西呢，基本上它都会有个规范啊，规范说，比方说，如果要传递一个参数怎么传，传递两个参数怎么传，传递三个参数怎么传，那传递三个参数以内，它肯定都是尽可能用暂存继续传递，但是如果说你今天要传递是19个参数，那你可能需要额外的 stack 去协助你，所以你会发现说，传递这个参数本身，这个东西是在特定的这个应用那个作业系统还有特定硬体呢是有规范的，那当然常见的 ABI 规范呢就好几种了，比方说我们随便看一个，比方说这个X64 啊，所以就是说像这个 Intel 64位元架构的话，它有这个X64 的架那个规范啊，那也可能有什么 on 的64位元的架构啊，这大概就是几个常见的这个application binary interface 啊，那这些东西很重要，因为事实上它是有规范的啊，它在特定的硬体、特定的作业系统平台都是有规范的，但是我们不能称这件事叫做 undefined behavior 是什么呢？因为undefined behavior 只是规范一个什么？规范一个哪些是在语言保留的空间啊 ？Unspecified behavior 是说，因为这件事呢，其实它可能有两种可能、三种可能啊。那我们因为在不同平台、不在不同的作业系统，它就可能得到不同的结果啊。所以可能就是这三种可能其中一种啊。这个东西不是完完全没有定义的，而是它是就像那个赌马一样，对哈，总之一定有人跑到终点嘛，一定有人得第一名啊。但是这个东西可能就是十匹马里面的其中一匹马啊，当然有可能跑到终点的时候同时有两匹马，这也是有可能这种状况啊。总之，这东西就是一个可能啊。然后在这个 ISO 的这个西元标准里面，它是怎么写的呢？它是对 ISO 西标准的是这样的定义的啊。你看这个啊，这个在过程中呢，其实往往它会涉及到一些不可惜啊，也就是说我同一段程式码在Microsoft 的这个 C compiler 啊，旧版新版啊，行为不一样啊，那或者在 Microsoft 的 C compiler 是这个结果，然后用 GCC 或者用其他的 IBM 的那个 C compiler 去编译啊，有不同结果啊，这个称为叫什么 non-portable 啊，当然也可能有32位元架构、64位元架构的一些这个执行上有不一致的状况啊。好，那当然这也可能会导致错误百出的状况啊。那在 CFAQ 上啊，这个连结你可以看一下，这其实这个连结蛮好的啊。这个连结的话，就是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称为叫做以前有个东西叫 News Group 啊，那当然比较年轻的朋友可能不知道这个东西啊，就是说以前呢就是在网上，当时啊，就是说在1980年代，当时的网页还是不存在的啊，但是就是说在1980年代，事实上就有个东西叫 News Group 啊，那就是说你可以想象出它是一个讨论区，有点像 BBS 那种就是那种文字版 PTT 那种文字版的那种讨论区啊，然后实际上的显示也是纯文字的啊，那只是说它就可以让很多相关有兴趣的人去参与讨论啊，所以在这来讲的话，就是说
这个 COMP 就 computer 意思啊，那 language 当然就 computer language 啊，就程式员啊。那 .c 就是表示那个 C 语言规范啊。那当然它可能有不同的，有 C++ 啊、Java 啊，诸如此类啊。然后这边来讲的话，就是这边来讲其实非常值得参照的啊，就是它是C programming FAQ 哈，把很多很常见的问题啊去提及啊。那这个因为 C 语言规范真的很难读啊，那你可能需要搭配这个 C FAQ 帮你画一些重点，或者帮你提示一些啊你没有注意到的议题啊。那CFAQ 里面对 undefined behavior 是怎么声明的？你看一下这个啊、哦，这个东西呢会导致程式不能执行，或者执行起来行为是不一样啊、哦。其实不能执行，在很多开发来讲其实没关系啊、哦，因为你不能叫做不能编译其实还好啊、哦，因为你可能就会有警讯。但是呢，如果说今天这个执行结果是今天对，然后明天不对啊、哦，或者说今天对了，但是你记得前几天是错的，那这是非常可怕的一个状况，甚至说在你这一台电脑执行是这个结果，在另外一台电脑又是不同结果，这个是在我想这个如果说这个你是软体开发者，尤其在台湾，你常常遇到这种状况，因为你经手的程式码大部分都不是自己写的，就是你很多程式码很大笔的程式码都是别人提供的啊，或者既有这个 framework 啊，既有的 library 啊，那你只是在这样的基础上去开发程式码啊，但是在编译起来讲，它 debug 的时候是 debug 所有的library 啊，就是分析所有的这个 framework 啊，它是一个比较整体的去面对的，你做的只是其中一小部分啊，所以你为什么要特别了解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因为我们在今天来讲，没有选择去面对，没有选择去没有机会去拒绝这些大型系统啊，基本上你不面对这些大型系统，基本上你就跟这些资讯科技独立了啊。所以你在这辈子写过最小可以那种自成一格的程式，也许就是 Hello World 这种程式啊。那在那之后，就是也许说你大学一年级之后，你就没有这回事了啊。你面对的东西都是个规模越来越大啊。那么再继续探讨另外一个议题啊，就是说当你会好奇啊，就是程式员不是都该有一个很明确的规范，怎么会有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啊？那我们再回来想啊 ，C 语言的存在是来干嘛 ？C 语言存在就是为了开发 Unix 作用啊，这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啊。然后所以本质上呢 ，Unix 开发过程中的这个 C 语言，它其实就是一个低阶语言啊，所以它你会直接可以让你存取到这个记忆体啊。在很多程式员来讲的话，你不能直接存取到记忆体啊，在很多程式员来讲的话，你甚至没办法去很好的去控制硬体，但C语言让你做这件事啊，所以C语言它假设你是一个成年人啊，成年人可以做该做的事情啊，但是过程中呢也会有很多议题，什么议题呢？就是说既然呢C语言让你去操作这些硬体啊，那 undefined behavior 的存在，它做了什么事情？它允许编译器引入更多的最佳化啊。咱们看一个状况啊，比方说呢，我们对一个变数叫做 x。那它是一个整数形态，那我把它乘2、再除2、你说这个东西会不会等于 x 呢、这是一个非常难的问题、因为有可能在 x 乘2的时候，注意到哈，在 x 乘2的时候有可能这样就 overflow、就是它就比方说超过整数，有就是比方32位元整数的上限、那这时候我们在除2的时候呢，它就是无效、因为你 x 乘2的时候已经到达什么整数的上限。那你再把除2的话，它不会等于 x、但是呢，编译器呢会先假，编译器可以假设一件事，它可以假设 s 乘2它不会发生 overflow， 所以我 s 乘2再除以2，它的结果，我们把它最佳换成 x， 注意到这个东西我们会觉得很，就是很多程式开发者会觉得好像很自然的事情，但这件事有个前提，对不对？就是有没有发生 overflow， 好，接着我们来看另外一个例子，这个例子呢。稍微复杂一点，但是概念跟刚才像。你看这个东西啊，就是说假设呢这个 integer 啊，这个 int 呢它是32位元的长度。好，那所以呢你今天存一个数值啊，就是21亿啊，这个21后面这个数值啊，这个数值很大啊，它是2的31次方啊，接近2的31次方了。所以这个数值呢有一个很尴尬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说这个数值已经很接近啊，接近这个我们能够表达的最大范围，所以当我们对它做数值的这个就是增加另外一个数值，比如说 x 啊，那增加 x 这个数值的时候呢，有可能有个很大问题是什么？就是有可能会发生 overflow。好，
那发生 overflow 的话呢，就是有一个很大问题是什么？就是这个在过程中呢，就会我们就会发现一个很大的一个障碍啊，就是它会导致这个 overflow 啊。那当然这个数值可能就完完全全跟你想象的不一样啊。然后好玩的地方什么呢？哎，编译器呢看到这段程式码的时候呢，它可以看到说它看到是 x 啊，它发现这是什么？这是五号数啊。那五号数呢，它就不可能是负的啊，这个很显然的事情。然后呢，我把一个数值这个 x 啊，这个加上去啊。然后，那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哎，他就推论啊，这个编译器都是推论啊，推论说，哎，这个加上去，反正加一个 s，那加一个值呢，加上去之后呢，它一定怎样？就是这个 value 呢，一定会大于等于这个21474836000啊，反正大概这个数值啊。所以换一个角度想，就是帝王这个叙述它不会成立。所以呢，在编译器呢可以做一件事，编译器的最佳化啊，注意到啊，编译器的最佳化它做什么事情呢？我看到。这上面程式码看起来乍看，这前面三第三行跟第四行乍看是相似的，对不对？但是你可以看到第五行跟第六行就不见了，因为编译器认定啊，我们不会发生这个，就是 assign integer overflow 啊，就是说这个 overflow 它不会发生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就是说为什么程序员啊应该要详详实实的去规范说这个。程式行为，但是为什么有这种空间呢？啊，就是让编译器呢可以做这种相关的这种最佳化啊。那当我们接下来还有一系列的案例来探讨。那当然，我们在看这个案例之前啊，其实要再复习两个议题啊，就是说这个一个东西叫 integer overflow 啊。那我们在之前也有这个数字系统片啊，那你可以对照参考。然后这边帮你画几个重点。数值呢？啊，绝对不是说什么二进位啦，哈，只这么单纯啊，其实它不是那么不是那么简单哈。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案例哈，integer overflow 其实它是很常见啊。然后呢，在这个好久好久以前啊，这是让我想想啊，这个多久以前的事情？应该是哦，2006年啊。那2006年的时候呢，就是当时那个你可能还记得，就是当时有个东西叫 Windows Vista 啊，当然它是一个相对短命的一个。作业系统啊，Microsoft 的其中一个相对失败的一个产品啊。那但是呢，Windows Vista 在推出的时候，其实很多人是想去下载啊。那在这个2006年，就有人发现什么？如果呢，你用这个 Windows XP 去下载啊，Vista 的那个安装程式啊，那就发现很有趣的地方。你认真看，乍看没什么大问题嘛，就下载啊。那这个是 Windows XP 的画面啊。好，你们看到左上角这个174%，你们觉得很奇怪吗？这个进度呢，应该是比方说百分之零，对，0%表示没有做事，100%表示做完了。那为什么会有174%？对，好，这显然什么？这显然就是出错误了哈。那这个本质上也是一个什么？integer overflow 啊，因为在百分比合法的数值就是什么？以进度条来讲的话，它的数值一定是0到100之间啊，上阶跟下阶都包含的。啊，但是这刚才那个数字就是错的啊。那当然，这个乍看还好啦，因为我们对 Windows 没什么太大期待啦。啊，反正就是说，你看这种事情就算了啊，只是把照片拍拍而已啊。但是呢，如果说今天这东西不是这个 Windows 的那个进度条啊，而是别人啊，那就恐怖了啊。那事实上，在波音787啊，那可能相关的朋友知道这个议题啊，就是说波音787呢，它其实是相对啊相对新的这个客机。而且这个科技呢，在2011年投入服务的时候呢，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产品啊，因为它可以载的那个人数呢是很高的哈，它可以载高达395人啊，所以你可以看将近有400人啊，可以承载，而且呢，就是它整个能源使用率又更有效哈，所以它对相对波音767来讲，它的那个耗能的效率哈是更好的啊，所以比。之前的机种呢，效率高了20%啊，所以你想，就是这么一个新的一个客机啊，这么一个先进的系统呢，在某些情况下很奇怪啊，这什么情况呢？就是说，如果呢这个波音787呢，在电力没有中断的情况下会自动关机啊，对，你没听错啊，就是自动关机啊。然后呢，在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呢，他们就下了规定啊，规定什么呢？就是每120天啊。这个不管你是哪一种型号的那个科技啊，
不管你的设计多么安全啊，不管，就说七八七呢，就是规定的呀，每120天就要重开机啊。所以你想，这个其实说真的，你说美国人有没有比较特别厉害？也没有啊，但是人家会怎样？人家不是只是治标就结束了啊，通常不在台湾就治标结束嘛啊，就是这个城市嘛跑起来不对，就把那个某个写程式人把它 fire 掉嘛啊，这个不太对啊。那美国人会去解决这个问题啊？那这后来这个就有一系列分析哈，所以你发现这又是一个 integer overflow 啊。然后这个 integer overflow 呢，其实很可怕的地方是什么？事实上它就是把在每1/1秒呢去记录一个数值啊，可能是一个 heartbeat 啊，就是那个整个系统在我们就用心跳啊，就是记录这个目前在运作的那个数值啊，它每1/1秒去更新，然后这个更新呢。这个内容是放在哪里？放在一个整数形态，这个整数形态的长度刚好是32 bit 啊，然后就遇到 overflow 啊。当然不是只有这种等级啊，还有一大堆啊，什么那种很严重的问题啊，导致那种1000亿美元等级的这个损害哈，那多少家庭家破人亡啊，其实都有发生啊。那其实说真的，就是我们作为一个这个软体工程师啊，真的要面对这个问题啊，就是没有设计好的话，其实杀人是杀的很多的哈。你说郑杰再怎么杀，可能杀个10个人就已经很多了哈，那种德州电锯杀人魔杀个50个人啊，但是如果说这些系统没有处理好的话，他杀的人是上千上万人啊。好，然后我们再继续看，就是说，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呢，千万不要小看 integer overflow 这个问题啊。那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有意思的地方是编译器的最佳化都会建立在一个假设，就假设什么？你知道你在干嘛？哦，你知道这个对 C 语言非常的熟悉，你会让这种 sign integer overflow 这种状况不会发生啊，它是一个 undefined behavior 啊。那因为如果说 C 语言在每个细节都要去关注的话，那导致说我们在产生出来的这个机械嘛，就要做大量的检查，每做什么事情都要去检查它会不会 overflow 啊，每做什么事它就要检查说这个东西的呀会不会超过范围，每做一个检查会检查说它的上界、它的下界，那就导致说这个程式码会变得嘛非常冗长啊，所以这个是一个你就不可能产生很有效程式码啊。好，那这边还是要帮大家复习一下这个编译器跟它的这个最佳化的这个原理啊。那我们在之前的讲座有提到这个议题啊。我这边再强调一个观念哈，就是说不是因为你不是编译器的从业人员，你就不需要了解这些事实啊。其实不是哈，像我以我来说的话，其实说呢。我以前是会踩到一些地雷啊，就是我在写程式或者说尤其在用 open source 的那个成果的时候啊，因为就像刚提到，现在不太可能说完全每一行程式码都自己写了啊。你说我常常在讲这个枝干啊，但是我们枝干其实是一个自我提升过程啊，并不是说每一个程式码都要自己写啊，这个是完全不同的意义哈。好，那你要想就是说，在你真实的情况下啊，在你的工作，在你的生活场合，这个程式码很多都不是单一的人。哦，在一个在特定的时间内开发的，它其实一个很长连续的东西。也许这个程式码是从这个1960年代、1970年代就存在的啊，一直延续到现在，然后超过50年的时间，有没有这样的程式码？有，而且这些程式码就像，尤其在航空的领域啊，特别多啊。编译器的最佳化呢，其实对我们软体工程师影响是非常重大的啊，因为你知道一件事，就是编译器一定要做最佳化。如果编译器不做最佳化的话，硬体的特性发挥不出来。编译器如果不做最佳化的话，你会发现说你的程式码，很可能会导致说，哎，旧的版本可能10秒内就执行完了，新的版本可能100秒都执行不完，只是因为什么？只是因为旧的程式码比较好最佳化，新的程式码比较难最佳化，所以导致说可能执行时间差了10倍，因为你在资料结构、在演算法、在相关的议题，你要能够巨大突破，这很困难的，你就算那个，你可以把这些资料结构编辑，这资料结构演算学得很好，你是一个什么 IOI 啊，国际奥林匹亚啊，或者说这种 ACN 的国手啊，但是你不太可能把系统的每一个环节、每一个原始码都怎样都改得非常好，这是不可能发生的事情啊。所以，我们之所以要理解编译器的最佳化，理解编译器的行为啊，往往是为了怎样？为了了解啊，了解说编译器呢会做什么事啊，了解说我们做了什么事情可以这样。让编辑做更好最佳化啊，比方说我在画面中看到这段程式码啊，这段程式码来讲的话，就是哎，你会发现这段程式码其实你看啊，就是说这边有三个 parameter 一个是 i1 i2 还有 i1，基本上都是指标形态，
然后呢，这边来讲的话有这个 difference 啊，这边有 difference I1 跟 difference I2 啊，然后这个加总的结果再放到这个 RES 啊，当然它也是另外一个什么，另外一个 point type 啊。那你想，哎，你突然发现这个东西呢 I1 I2 呢这个东西啊，每次回圈的时候都要加一次，那有没有可能呢？我先把它放到一个中间的一个过程啊，就中间的数值啊，那之后我每次只要加这个值就好了啊。你们说，哎，这个东西听起来好像很自然啊，但是其实问题是什么？问题是你根本不知道 I1 I2 跟 IS 是什么，你可能用同样的什么同一个地址去带进去啊，那如果用同样的地址带进去的话呢，上面那个程式码就会错啊。当然如果说你乍看看不出来的话，你可能要想一下啊。所以就是说编译器呢在做最佳化的时候会很小心，它不会去就是编译器在做最佳化的时候会避免啊，避免做对做这种啊，就是这种错误的最佳化啊。然后但是对 undefined behavior 刚好是颠倒的啊，编译器在 undefined behavior 其实这样是比较勇敢的啊，因为它就像我前面讲过啊，这个编译器的开发者都是假设各位是一个成年人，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事啊。好，那所以注意到，就是我们今天讲 undefined behavior 要考虑议题呢，大概有三个层面啊。第一个是程式的正确性啊，第二个是衍生过来的什么安全议题啊，这我们底下会继续探讨啊。安全一点。第三个就是什么呢？就是说，这样的一个 undefined behavior 对于最佳化啊，对编译器做最佳化，或者说做整个系统层面的一个分析啊的影响啊，就是在我们之后讲座会来探讨这个一些自动化的工具啊，就像前面提过的，就用一个程式去检查你的，就是另外一个程式去检查你的程式是否正确啊，或者检视你的程式是否存在这个弱点啊。但你也不用对这种程式抱持太大的幻想啊，你有期待很好，但是不要幻想啊，就是基本上你还是要一个够格的人才知道人家指证你哪里讲错啊，是有参考价值的啊。就这倒很简单嘛，就像你去写这个英文作文啊，去给那种行家去批改啊，比方说你去找一个那种英文大师，英文写作大师去批改啊，或找一个什么美国的教授去批改你的作文啊，那其有可能你会怎样？因为你英语程度还不够好，导致说人家批评你说你讲不好的点都讲不出来啊，所以就是说你就算有这样的工具啊，其实这种工具非常多啊，所以我们之后讲座会来探讨，但是你还是要有一个必要知识，否则你不可能去理解啊人家在意的点，不可能在意说哪里没做好啊。好，那另外一个要值得强调的地方是说，这个 Java 呢，其实也存在这个若干的 undefined behavior 啊。然后有时候呢，你看一些专，尤其在 GitHub 上的专，你会发现很好玩的事情啊，就是说，它会有这种注解啊。这注解就是说，这个某些程式码哈，尤其 open source 的程式码哈，它可能就有这类似的注解，它就说，哎，这段程式码如果你把它移除掉，或者你把它最佳化的话，会导致什么？会导致这个编译器因为最佳化啊，把这种 undefined behavior 把它抑制掉啊，或者说这个程式码的存在它本身就是有特定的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啊，但是呢因为时间的考量，或者说因为这个因为太多那种叠床加物的因素啊，就是反正很多因素，有些程式码是你知道它是 undefined behavior， 但是呢你可能会让它存在啊，因为如果你要去修改它的话呢，你会导致整个软体的那个框架，整个软体的这个架构都会巨大的冲击啊。好，那接着我们来看哈，就是说在这个两年前的话，有两位开发者呢，在 Linaro 的这个论坛啊，在这个会议上呢，他就揭露什么 undefined behavior 跟编译器最佳化的议题啊。来看一下这份投影片，这份投影片不长，它就只有28页啊，但是非常非常值得去学习啊。然后这个它有对应的演讲录影在 YouTube 上你可以去看，那我们这边就从里面去揭露一些议题，然后带着大家去思考。好，然后我们快速看一下这份投影片。这个投影片就像刚提到，它是讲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然后你会看到说像这个 这个投影片很棒的地方是它的内容基本上都是从很短的程式码存在的啊，那你看这段程式码呢，看起来很简单嘛，对，就是反正就是你不用管它在做什么事啊，你甚至不用管这个有没有程式码注解，你不用管啊。总之你会看到说它是一个回圈嘛，一个 for 回圈，对啊。那它的这个 T
进入条件是什么？是 k 小于16、哦、那你想，哎，这个 k 不是一直会加加吗、哦、所以你想，哎，这个东西乍看的呀，乍看好像没什么问题嘛，对、哦、那反正就是不管做什么事情，就是会做16次的加法、哦、或者类似的处理、哦、可是这个东西呢，可能会令你大失所望、哦、因为它实际上在 GCC 4.8 的版本、哦、在打开最佳化的时候呢，会产生一个无穷回圈、哦、所以你看到这个，这是一个非常恐怖的事情。这恐怖的问题在哪？就是说这段程式码实在非常的短、哦、短到我们都不想去解释它在做什么事，甚至不想要探究它的细节、哦、但是它其他的存在呢，是这段程式码其实它存在的 undefined behavior。 然后呢，编译器的最佳化的时候呢，会试着去把这类 undefined behavior 的行为把它消除掉、哦、因为编译器会假设程式码不存在 undefined behavior， 所以然后把这个东西消除掉。那因为某些消除掉呢，会导致什么？会导致这个最终变成一个无穷回圈啊。这个等下我们再去深究啊。所以这个东西是一个非常麻烦的问题啊。那再接着我们再继续看哈、啊，就是当然它的存在呢，还是它的必然的这个道理啊，因为就是它让编译器有机会产生更有效率的这个程式码啊。然后换个角度想，在今天来说的话，在21世纪。我们会认为 C 语言是什么？是21世纪的这个组合语言啊。上个世纪呢，也许是像比方说我们讲那个 ENIAC 啊，就是第一台这个电子计算机啊。那它的这个写程式很麻烦啊，就是当时都是要对吧？就是自己要去组合那些电路啊。但是在这个John von Neumann 啊，von Neumann 他提出一个概念，就是说他应该把这个记忆体啊，然后把资料。还要把这个就是机体的资料指定，然后把这个东西拆开来啊，所以就是说程式呢，它是存在某一个媒介上，它可能存在一个磁带机啊，或者是存在一个某种储存媒介啊，那需要的时候呢去载入啊，然后那个 CPU 本身呢，它就是每次呢就是找啊下一个进入点要从哪里开始啊，从我们叫 prompt counter 啊，就是下一道指令要从哪里开始啊，那。整个 CPU 的执行就是看着 program counter 的跳跃、哦、去决定说，哎，接着那个下一道指令是什么？好、哦，他就提出一个很典型的一个设计啊、哦，这就是 John von Neumann 那个年代啊、哦。但是当时的这个母语啊、哦，我们从电脑母语基本还是什么那些机械语言啊、哦，但后来就有这个组合语言啊、哦，然后后来就比较高阶的语言，比方说 Fortran 啊、哦。然后 C 语言存在很有趣啊、哦，因为事实上 C 语言存在那个年代有很多高阶的。程式语言像 Fortran 啊 COBOL 都存在、而且存在一阵子的、啊、但是 C 语言反而是一个低阶的、啊、所以程式语言的开发过程中不是、比较早期比较低阶，比较晚期比较高阶、啊、没有这回事、啊、完全取决于什么它的适用对象。那 C 语言呢，在今天呢，你可以当做什么 就像当年那个 John von Neumann 那个年代的什么低阶的语言、啊、但是所以低阶的语言呢，它势必要存在一些空间。什么空间呢？就是让编译器甚至包含说让 CPU、哦、可以去施行那种最佳化，或者是说、去提升、哦、提升那个整体的这个效率的一个空间、哦、所以 undefined behavior 其实它的存在的是有它存在的道理、哦、否则呢就像前面提到、哦、你永远就加一堆检查程式码就可能没完没了一直下去了、哦、好，那接着我们再继续看、哦事实上有好多各式各样的这种behavior 啦，就是说有些 behavior 是我们称为叫做 implementation defined behavior， 就是说顾名思义就是、它是一个什么？它本质上它是一个 unspecified behavior 啊，只是说这个 behavior 是什么？它是取决于什么？取决于说这个实作本身啊，实作本身规定的是它是这样啊，它就是某一种行为啊，所以你就知道implementation defined behavior 本质上是 unspecific behavior 的一种什么？一种特例啊，就是说 unspecified behavior 是一个比较大的范围、哦、然后 implementation defined behavior 是比较小的范围、哦、然后接着有一个东西叫 locale specific behavior、哦、这乍看觉得怪怪的对吧、哦、就是讲到目前为止说好像听得懂，但是第三个你就觉得很奇怪。如果你认真看里面呢，说程式的执行是跟它的国籍文化语言有关、哦、那边觉得很奇妙对吧、哦、就是说你说程式死了，为什么这个东西跟国籍文化有关啊？其实这个东西是有点学问啊。我们来看一下啊，很多人都认为说程式的执行它跟
这些文化啊、哦、语言应该没，就是我说我讲的是人的语言啊、哦，没什么观点啊、哦。但实际上呢，这个东西也不是那么单纯哈、哦。我想如果说你有去过这个美应该是欧洲啦、啊。如果你有去过欧洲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啊、哦，在欧洲啊、哦，它的这个度量衡的单位啊、哦，比方说这个你去英国啊、哦，它的那个货币单位就是英镑啊，因为它已经脱欧了嘛啊、哦，它的英镑。然后它除了这以外，它的这个什么嗯什么。什么多少便士啊，哈，然后多少这个，反正那个我也搞不懂，这个英国的币制单位是怎样啊。然后呢，英国的度量衡也是很麻烦啊，就长度的、重量的、啊、高度的啊，其实用的单位都不一样啊。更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更麻烦的地方是小数点啊。那你应该知道一件事，就是说这个在美国的小数点比较简单，比方说 23.5 啊，那个点就是小数点。可是我是在德国，在北欧呢是这样，是23 comma， 就是23逗号啊。逗号5、哦、表示 23.5、哦、那说那如果逗号怎么办呢？就用点、哦、所以你看呢，我们如果是用美国习惯，台湾用的习惯是美国习惯嘛，就是每三位就一个 comma， 就是一个逗号、哦、那在北欧呢就要改成什么？每三位就一个点、哦、然后小数点就变成 comma、哦、对，所以你就看到这个东西 就很麻烦的、哦、你以为这样的解说没有、哦、事实上的这个过程中呢，有很多议题呢是非常复杂的。比方说呢，我们讲那个 dollar sign 啊，就是那个什么前置号啊，在你的那个在你的键盘上面四那个数字啊，12345664上面那个 dollar sign 啊，就是那个前置号。这个前置号说真的，在每一个国家啊，其实它用的这个什么用的这个符号也不一样啊。我们称为这东西叫做 currency symbol 啊，这个东西就是说标注钱的不用嘛啊。比方说在日本就叫元嘛啊，元就有点像那个羊头那个羊嘛，那个羊啊，这个。像我名字里面那个有个羊那个羊里面那个什么那个字哈，那在不同这个国家就会有不同的写法哈。那在台湾比较随便的哈，因为有时候你在台湾待久了，就搞不太懂人家对这种坚持啊。其实这个东西是一个非常困难问题啊。那注意到真正跟国际化有关的议题是很复杂的啊。我比方说，我这边快速讲个例子啊，你可能会比较了解这个语言的冲击啊，是对城市的冲击是很大的啊。嗯。有个字叫 bidirectional、哦、就是 directional 是方向的意思、哦、那 bidirectional 是什么？是缩写叫做 bidi、哦、bidi、哦、那 bidirectional 是我们讲这个文字、哦、那在很多文字呢是有强制规范的、哦、比方说希伯来文跟阿拉伯文，它一定要从右边写到左边、哦、中文比较随便的、哦、中文你也知道吗？就是说这个中文是一个很不知道怎么形容的语言，反正就是一个大融合的语言。那尤其 这几年就是 你以前小时候都还是要从右边读到左边嘛，现在从左边读到右边，右边读到左边都可以嘛，什么什么什 什么我坚强复国都会来怎么直接念的，就是说这种东西就是我们台湾 待久就是会有不是那么重视的议题。但是呢这个东西呢 bidirection 在整个这个世界的语文呢其实很重要。我们知道希伯来文这意思，所谓的这个以色列还有他的那犹太人啊，那还有这个阿拉伯啊，他其实他对这个世界冲击非常大啊。然后呢，因为阿拉伯文一定要从右边写到左边，那你们想过一件事？那如果阿拉伯文里面混杂一些英文字，比方说 Linux， 那怎么办？好，阿拉伯文有规定，右边那个字啊，不管右边的开头什么字，它一定要是阿拉伯文啊。也就是说，你会遇到更好笑的问题是什么？就是你在网址里面不是 HTTPS 什么什么之类的，那这些字呢不管那个怎么显示，它的那个阿拉伯文的那个字一定要显示在右边，然后呢那个 HTTPS 呢它里面可能有些什么网址里面可能有阿拉伯文，那一样阿拉伯文一定 要放在什么，要放在右，开头要在右边，然后呢写作的时候要放在左边，所以变成说它的那个排的顺序就比较奇怪一点。那我们这个东西叫什么？就是叫做 RTL， 就是从右到左或者从左到右。所以你要知道一件事，是说当你的文字从左到右也好，从右到左也好，它跟不同的语文会有不同的关系。所以包含说你的 URL 啊，包含说你的那个多少钱啊，或者说你的这个数字啊，它跟那个语文有关啊。那所以 C99 呢，针对这件事呢，其实没办法解决太多啊。这是注意到，这是一个非常复杂的问题啊。那 C99 只做很基本的事情，它引入个东西叫 locale 点 h 啊。那当然其他程式语言会好多了，比方说 Java 在这方面就做得 好太多了。那 C99 只是做一个最低程度，就是说它可以让你在执行时期去选取，选取什么？选取说不同的这个语系，那不同语系它就会一些对应的一些
很基础的支持啊。然后另外一个案例很好玩啊，这个很值得提一下啊，就是说这个大家知道那个苹果啊，那苹果公司呢，它为了迎合这个中国市场啊，那它的这个用过苹果的朋友都知道嘛，啊，苹果的那个电脑里面有很多那种就是 emoji 嘛，就是那种表情符号啦，什么笑脸啊、哭脸啊，啊，反正就是各式各样。那里面就有一个国旗啊，那你知道这个国旗呢，其实各国的国旗没什么特别的地方嘛，啊，然后但是呢，好玩的地方是什么？那这个台湾也好啦，你说中华民国也好，反正不管你叫什么国哈，那不是一个国旗嘛，啊，那这个如果呢，在你看，我想一个电视啊，Apple 的公司做出来的 iOS 啊，就是你用的 iPhone 也好啦，你用的那个 MacBook 也好啊，如果里面刚好可以不小心把中华民国的国旗印出来，你会发生什么事？这个会出事嘛，对不对？所以这个 Apple 呢，为了要降低这个问题呢，他把什么事情呢？他把这个表情符号偷偷的把它移除掉啊，这也没什么无可厚非啊，就是我们今天不是在批评 Apple 啊，其实他做这件事是有商业考量，是 OK 的哈。可是问题来了，如果呢原本有一个表情符号，它就印出台湾国旗。然后在 iOS 上呢，硬把这个东西拿掉，那你会发现，哎，如果说原本这个表情符号占了四个 byte， 那硬把这四个 byte 啊，实际上它可能占更多 byte 啊，你把这个四个 byte 移除掉，那有没有可能导致程式执行会错啊？事实上就会错啊，所以这件很好玩啊，所以这个事实上就有人发现是吧，可以利用 iOS 在中国大陆境内啊，在这个简体的版本啊，啊，因为它不能写四个字，但是这个还会占空间哈，可以去钻这个漏洞去发动什么？发动远端的攻击啊！所以你可以看出什么事情，就是说我们今天讲这个各式各样的行为啊，其实它就是说语言规范的，叫做我们生活叫 anti-ban behavior 啊，就是说这个语言保留一些空间去做让编辑做最佳化啊。然后呢，在实作层面会有不同的行为啊，或者像我们刚才提到这个 unspecified behavior 啊，就是说事实上呢，跟这个比方说你硬体的 ABI 啊。我怎么传递这些参数啊？传递一个，传递两个，传递十九个，到底怎么传递啊？那当然还有一种很特别的可能是什么？是这个语系啊，不同的语系在不同的国家，在不同的国情啊。你说台湾跟中国到底算是哪个国家啊？这个我们就不再探讨这个议题。但是这个显然在 Apple 的电脑上会有这种问题，对啊？那所以就是说我想提醒大家，就是说我们在城市开发其实要考虑的议题是非常多的哈。绝对没有说什么什么理工人对这个世界没有认知的是错的啊，就是理工人才要对这个世界有认知啊，因为你不了解这个世界怎么运作，就比如说从金融啊到语文啊文化啦、啊，然后到什么这个到各式的禁忌啊，比方说在中东哈，在中东用红色这个在传统那个汉族文化用红色是一个喜羊羊啊，那个比较幸福的颜色啊，但是在中东用红色啊，而且那红。如果红色是某种比较暗的红色，但是很危险啊，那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禁忌啊，甚至有可能会杀头的啊，就是那这个东西都是在城市的行为说有很大的这个的那个什么的那个冲击啊，那这些东西呢都会导致同样的一段城市嘛，因为这些议题的出现啊，会有截然不同的结果啊，这是我们今天这个讲座要去探讨的。我们在提到的就是说，其实在城市开发真的要关注的议题真的是非常多哈。那注意到真正难的地方在我们接着才要讲哈。好，然后这个在这份投影片里面也提到一件事，提到好几件事啊，就是说有好多的这个 anti-fan behavior 啊。注意到画面中看到这几项啊，其实只是其中几种哈。然后从这几种还可能再延伸下去哈。然后当然大家也不要觉得太挫折哈，因为即便是很资深的这个软体开发者呢哈，他也可能会犯这些错误，然后那我们稍后会拿好几个 Linux kernel 里面的那个错误哈，当这个这种因为 undefined behavior 导致的这些错误缺失哈，作为探讨对象，大家也希望引以为戒来去对我们去思考哈，所以我们要怎么去提升我们的那个见闻啊，还有这种整体的品质哈。好，然后它里面有提到一些工具啊，反正后面很多案例啊，那这个。我就现在提到这里啊，然后接着我们来看看这些细节啊。整个 undefined behavior 呢，哈，这个侦测啊，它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问题啊。然后它的研究其实好几年了啊，我大概是从四年前吧，哈，开始比较认真看它背后那个原理哈。undefined behavior 它其实听起来好像很多是各式很松散。来自语言层面提供的一些便利性，但是大家知道一件事，
你要如何有系统去分析呢？其实它背后涉及的议题啊，非常的复杂哈。那其实里面涉及到很多数学啊，是很抽象数学，就是说你在大学的时候可能会学过那个离散数学啊，或是计算机理论，在这个过程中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啊。其实有很多推理啊，那甚至需要一些纯数学的一些推理啊。那当然，你可以先假设这些工具是可用的，那你就是去知道 anti-feedback 的存在啊。以及怎么去解读这些工具回报给你的这些讯息啊，这比较重要。不过你也要知道另外一个议题啊，就是说其实这个工具没那么神奇啊，其实很多问题这些工具其实追不太出来啊。等一下我们会讲几个这种案例啊。然后现在有个很重要的趋势，就是说这些大型软体啊，包括就前面提到的 Chrome Browser 啦啊 ，Android 啊，然后这个 Linux Kernel 啊，这种都是非常大型的，像 Linux Kernel 它就超越2100万行哈，它非常非常巨大的一个程式嘛哈。这其实都需要这种自动化的工具啊去协助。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连接，这个连接的话就是算目前来讲的话，以 Open Source 的世界来说的话，做的算是算是不能说数一数二好了，但就是说算是开发活跃啊，而且持续有在累积相关知识啊。这个我们称为叫做 undefined behavior sanitizer 啊，那这个 sanitizer 在这个在英文来讲的话就是杀菌啊，杀菌器啊，像你知道那个小孩子嘛，小孩子喝奶啊，那个不是奶粉丢到那个罐子，然后水搅一搅就好了，不是，那个都要消毒的哈，所以那个消毒器的杀菌消毒的，我觉得是叫 sanitize 啊，动词叫 sanitize。那杀菌器这件事叫做 sanitizer， 那这个 sanitizer 的用力是什么？就是去把这各式各样的问题啊，比方说 memory leak 啦，比方说这个什么 race condition 啊，这样的一个状况啊，去把它消除掉啊。那其中有一个比较特别的东西叫做 undefined behavior sanitizer 啊，是缩写叫 UB sanitizer 啊。那在这一页来讲的话是那个来自 Clean 的这个文件啊，Clean 啊 LVN 的这个文件啊，跟你说这个 UB san 啊。有这个 UBSAN 它的那个用意在干嘛啊？那它是一个，注意到我刚才提过啊，它不是最好的啊，但是它是一个，即便是开放原始码世界，它也不是最好的，但是它够快啊，它对效能的冲击没有太大啊。我们讲的没有太大也是不，其实不小了，也是大概有10%的冲击哈。但是有很多的系统呢，它对执行的冲击可能会慢个100倍啊，这其实会存在的啊。那所以我们说这个是一个够快可以接受的哈。其实，在 open source 的世界上，或者在工程领域，其实都有这种状况。其实，最好的东西有可能它怎样，它涵盖范围很大啊，但是怎样，它的这个可用性很低啊。那当然有些东西可用性很高啊，很好安装啊，但基本上没什么效果啊。就像某些扫毒软体嘛，对不对哈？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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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什么什么数字开头啊，什么三个数字的啊，对不对啊？就是什么那个什么365减掉多少值的那个东西哈，那很好安装，但是它没什么效果啦，就是那个东西就是对吧啊？那这个UB sanitizer 啊，它其实它做的事情是什么？注意到啊，它其实去改程式码啊，注意到啊，这边是在编译的时候去修改程式码，然后去安插一些检查点，去安插一些很特别的这个程式码啊，那这些程式码在执行时期会被触发啊，所以注意到我们今天讲这个 UBSAN， 它其实没办法说只是在编译时期就看出问题啊，其实往往它需要在执行时期有非常多问题要在执行时期才会遇到啊，这也是在C语言来讲的话令人诟病的一个很大的议题，因为它的定义非常的不是不严谨啊，注意到C语言不是不严谨，而是C语言给予的弹性太多啊，就有点像说，你就把C语言当做很利的剪刀，很利的菜刀啊，甚至一把枪啊，而且是那种你懂吗？自动步枪啊，就是那种随时可以扫射啊。那给一个成年人，给一个心智健全的人去用，可以做大事啊。但是给一个有问题的人，他就没办法做事啊。各位有当过兵的都晓得嘛，这个中华民国的国军很厉害啊，就是为了避免那个守卫。配枪的守卫自杀嘛，所以都是把枪跟弹都把它分离嘛，对吧？而且距离要距离1公里避免他自杀成功嘛，那这件事你看这个就很有趣啊，就是说他让这个给这个限制啊。那西元的话就是说他给他假设你是个成年人，而且假设你是心智健全人，当然这个假设不全然全部对嘛，即便是一个心智健全人，偶尔也是这样，会不想闯红灯啊，不想撞到人啊，或者不想去犯的错啊，那。
所以事实上呢，在这个西元来讲的话，非常需要编译器的帮助。西元跟很多程式语言不一样，比方说你用 Ruby、你不用太了解这个 Virtual Machine 怎么运作啦、了解 Compiler 怎么运作，你不用太理会、但是在西元来讲，如果你要写出一个专业、高效率、正确的程式码、你一定要非常了解、而且不是了解编译器怎么做，要了解编译器的最佳化怎么做，要了解编译器的最佳化的这个后遗症、要了解编译器它有哪些搭配的工具、比方说刚才想提到这个 Sanitizer、这一系列 Sanitizer 基本上都是修改程式码。去安插程式码在执行时期会执行、那用这样东西去追踪这个像 null pointer 啊，或是一些alignment 啊，或是一些 sign integer overflow 这种诸谁的问题、然后这个东西呢，因为它会实际上修改程式码，所以它最终产生的这个机械码呢，跟原本的机械码就有些出入、那有些 sanitizer 回报的讯息有可能是我们称为叫 false alarm、就是跟你讲说，这东西有可能是有 memory leak 啦，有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但是它实际上没这回事、有没有可能这种状况？有、那所以你也不要太被这些工具限制住了、其实这种东西都是会发生的、好，然后另外一个什么呢？就是 Linux kernel 非常复杂的一个专案、那其实它里面也有用到这个 UBSend、你可以看到在 Linux kernel 不只用到 UBSend、其实还有另外一个东西叫做KASend、那ASIN 是什么呢？就是叫做 Address Sanitizer， 就是说它可以去协助你去查有没有那个不正确的记忆体存取，比方说你去宣告一个阵列，这个阵列的长度是100个 byte 或者100个 integer， 那不管多大的空间，那基本上它有个存取范围，那如果说你写程式的时候就能存取到不该存取的范围，对，就会错，或者说你明明就把某一段记忆体位置把它 free 掉，那你又去使用，对，这叫 used up free，像这种问题都会导致不可预期的状况，它不是每次都会失败，但是最恐怖的地方就是这个、如果你每次都失败，也许在开发早期就发现、天底下最难 debug 的程式就是这样、就是它可能平常状况都是对的、但是在特定情况就会出错、这件事情跟说谎一下嘛，对、就真正最厉害的谎言是什么？是 99% 都是讲真话、但是百分之一关键的话讲谎话、是完美的谎话、对，就是那个什么，那是哪里啊？《鹿鼎记》里面写的嘛，然后那韦小宝那个《鹿鼎记》嘛，然后这个 Linux kernel 呢，也整合这个 sanitizer 哈 ，UBSend 整合进去之后呢，就会变成有趣，就是说在执行时期呢，就可以追到这种问题啊。比方说这个，你在指定这个，在这个编译器的选项指定这个 sanitize 指定成 undefined， 那你会发现就会出现这种错误所以大家看了这个画面就知道你大概心里有底这个工具其实没那么神奇啊，没跟你说第几行什么第几行，然后要改成什么东西啊。说真的，如果这个工具那么厉害的话，很多工程师就失业了，尤其台湾的工程师估计可能 99% 都要失业了因为台湾很多工程师 99% 是把最后一里完成其实这很了不起的事情嘛 ，last mile 对，就是人家开发 Linux kernel 那么了不起的事情，我们在 Linux kernel 再补一个驱动程式，或者说 Linux kernel 那么伟大我们去修改 menu config 让这东西编译起来刚好可以交差这个还是很伟大的事情，但是呢，工具其实还没办法解决那么多问题不过其实大家有个警觉这件事要改变也蛮快的有很多东西真的可以被取代好，那你看到它其实回报的东西就像这样就像这画面中它跟你说大概是哪几个比方说你大概可以定位出来比方说这个里面有什么 Redis tree 啦你会发现这个地方的使用有可能这样，有可能是有什么，有可能踩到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好，然后我们再继续看就是我们接着来探讨几个类型注意到这只是其中一部分就是其中一部分的 undefined behavior， 事实上它的 UB 的存在有很多种好，那我们再从这个 sign integer overflow 开始看我们来看这段程式码，这个程式码乍看就很单纯嘛，对吧好像没什么特别的地方，就是说今天给定一个数值 A 那如果加了100之后呢，它会是大于 A 那就显示 greater than 那如果是小于等于的话，我们就显示 LT 这个东西很无聊对不对但是好玩的地方在这里因为这个 A 呢是一个 integer 那我们今天假设它是一个32位范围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带一些数值进去对不对带一些数值进去，你带100也可以带这个数值进去看到这个 7F 的要有感觉就 7F 是什么东西呢？
7F 就是 FF 的一半，好，就是这个16进位的东西要慢慢习惯，就是 FF 嘛，就是 FF 表示什么，全部都填一，好， FF 表示有8个一，好，那如果你把前面那个一拿掉，好，那就是 7F， 好，就是这个数字的一半，好，好，然后呢，这件事就有点好玩，好，这个好玩地方在哪里？好玩地方在于说，这个东西呢，事实上呢，这段程式码呢，在不同的这个编译器的最佳化啊，这个少写错了啊，这个编译器最佳化等级啊，会有不同的输出啊。比方说呢，如果呢这段程式码呢去抑制最佳化啊，抑制最佳化的话呢，你会发现它会输出成这样啊，就是如果你用100带进去的话呢，它就跟你说这个是吧？100加100等于200嘛哈，200是大于100啊。然后另外一个是数值啊，因为这个数值呢，这个带进去之后呢，就是啊，就这个变负的值的哈，就是再加上去就变负的啊。那这个负的值呢，就会小于正的值啊，听起来合理对不对啊？但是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当你打开最佳化的时候呢，啊，第一件事还是成立，但是第二件事，它不是 less than 是什么 greater than 啊？也就是说，今天如果你打开最佳化的时候呢，刚才那段程式码啊，注意到啊，这段程式码啊，会得到一个截然不同的结果啊，这非常非常有趣啊，就是你如果对比最佳化跟抑制最佳化跟开启最佳化啊，西位是完全不一样啊。为什么这种状况呢？我们开始来探讨啊。依据这个西元规范的啊，就是说这个 sign value 的哈，就是说注意到啊，这边的这个 int 呢，它是有号的哈。注意到这个 integer 它预设是有号还是无号的，这个东西也跟什么？也跟编译器还有它编译器所在的平台有关啊。比方说 GCC 在 Intel 架构下 ，integer 会预设会认定成有号数，但是 GCC 呢在 ARM 的平台预设呢是无号数。好，所以你看同一套编译器在不同的平台有不同的行为啊。那为什么 ARM 的 integer 要预设是无号的呢？好，因为这个 ARM 的这个设计来讲的话呢，就是它对无号数的处理会比较有效率啊，所以它会希望说编译器永远产生比较有效率的程式码啊。那我们这边呢，先把 integer 认定为什么？认定为是有号数。然后呢，在西元里面有规范哈，就是说，如果呢 sign value 呢发生一个什么？发生一个 overflow 啊，这件事本身是一个 undefined behavior 啊。然后呢，编译器的最佳化啊，就我们称为叫编译器的那个最佳化处理器啊，就称为叫 optimizer 啊 ，compiler optimizer。compiler optimizer 呢，它会假设一件事。他假设什么呢？假设呢，你是一个成年人，假设你是这个知道你自己在做什么事的人啊，所以他会做什么事情呢？他会认为说你不会去写出 undefined behavior 的程式码啊，所以这段程式码恐怖的地方在哪里？这段程式码恐怖的地方是因为这件事是不会有 undefined behavior 的啊，所以这个恐怖的地方是什么呢？事实上，在这个程式码第五行跟第六行根本就不会被啊，根本就不会被执行到。为什么？因为编译器还没产生真正的机械码的时候，就把那个什么第六行那个叙述拿掉了啊！所以你要知道一个很恐怖的问题啊，对不对？这件事恐怖在哪？这件事恐怖的地方在编译器做了最佳化啊！这也是这20年来啊，这个编译器呢，它有个很巨大的成长啊，像得益于硬体架构的改变啊，得益于这种很多研究啊，它可以累积，像那个 GCC 啦，像 LVN 啊，对研究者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平台啊，那很多年的研究啊，多年的成果都可以累积，然后所以你变得创新的变得更快啊。但是恐怖的地方也在于这里啊，因为中间太多这种不晓得这细节啊，所以你要怎么去抑制编译器在最佳化的时候不小心把刚才这个状况啊，就是 A 加10这个结果会一定会大于 A 这个假设啊，这件事我要怎么去抑制这件事啊？那这个 GCC 呢就有这样的一个编译选项啊，就是说你可以 no strict overflow 啊，或者这个 rip B 啊，就是去抑制这个行为啊。好，那这样的话呢，就会得到完全不同的这个完全不同的结果啊。那这边呢，我们就再示范一下 UBSend 啊 ，UBSend 用的话呢，其实你用比较新版的那个 GCC 跟那个所谓比较新版，就是大概去年安装的那个应该就够新的了哈。然后就是说你用这个比较新的这个 GCC 啊，我用比较新的 Clang 啊，那你就是下这样的编译参数就可以啊，就是去要求它的 sensitizer 去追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哦，就这样啊、哦。然后你看他在执行的时候，注意到啊，这个讯息很有趣嘛。这个讯息呢，不是你自己写的，显然呢，它不是自己写的，是编译器去产生的啊、哦。所以这也是解释了这个 sanitizer 的行为，它在编译的时候安插一些程式码，然后这个程式码可以去帮你做检查，对吧？啊、哦，好，然后接着在什么呢？你会觉得说这个东西好像没什么了不起的啊、哦，写程式小心点就行了啊、哦。这个天底下很多东西都是乍看只要小心点，但是实际上只要有个缺失，可能就没有了啊、事实上呢，在这个 sign into overflow 啊，它的对这个资讯安全冲击的是非常大的哈。然后在 Linux Weekly News 啊，这个 Linux Weekly News 一定要稍微提一下啊，就是这个大家一定要去支持啊，支持这个 Weekly News 啊，这个就简单说，这个有一小群人啊，他们很投入的去撰写很优质的文件啊，把这个 Linux 啊 Linux 开发过程中，因为Linux 它不是只是一个作业系统核心，不是啊，它其实它是不同的开发文化，而且它让很多创新啊，让很多想法，它可以这样，它可以被充分的讨论啊。所以你在看 Linux 的时候，其实学的东西不是只是一个作业系统的核心啊，其实你学的东西是一个开发文化，你学的东西是一个工程师怎么去提升自己啊，就是说你也知道吧，在台湾提升自己就是去年赚80万，今年要赚120万，就要提升自己啊，或者说分红奖金有分红分比较多就叫提升啊，对，是台湾的提升啊。那但实际上我们讲的是一个城市对这个世界的影响啊。那在 Linux 非常在意这种议题哈。然后那在这篇文章呢，哈，这我不知道这个开的比较久一点哈。那这篇文章就 LWN 他提起一个案例哈，你看这个叫程式码，那个程式码就是说他就是去嘛去检查对啊，就是 buffer 的这个开头啊，去加上一个给定的长度啊。他会去检查它是不是超过什么，超过边界啊、哦？那如果大家注意到这个是 over 啊、哦，注意到这个是 over 啊、哦，或者是什么呢？这个东西呢，加的这个边界会小于这个哈、哦，就是一个是超过上界，一个是超过下界啊、哦。所以你超过上界也好，超过下界也好啊、哦，反正就是说不是在合法边界，我就印出一个什么，印出这个你的长度是超过范围啊、哦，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什么？很好，很直接的一个策略啊，但是呢，尴尬的地方是什么呢？尴尬的地方是编译器最佳化的时候呢，会不小心把这个东西拿掉啊。认真看啊，这个条件会拿掉啊，也就是说呢，它会去检查它的上界，但是呢，它的下界处理呢，就不存在了啊。为什么呢？也是类似的状况啊，因为呢，这个编译器呢也做这个假设，假设什么？假设这个 sin integer 啊，如果发生 overflow 呢，是不会发生的啊，所以他把这个下界的处理呢，就把它拿掉啊。那这件事就是一个非常恐怖的状况啊，因为原本你的程式码里面，你很明确的把上界、下界的处理都写了，但是难地方在哪里呢？难地方在说，编辑器呢，因为最佳化啊，把这个东西拿掉啊，然后所以可怕的地方在什么呢？就是说。如果这个 LE 呢是来自使用者层级的输入啊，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数值啊，你就想到这个 LEN 是由这个一般的程式去提供的啊。那这个一般的程式有可能是你安装的一个 APP 啦，或者是你去自己开发的程式啦，或者说网上或者网页上的那些一些什么一个应用啊。那恐怖地方是啊，这个数值啊，透过系统呼叫或者透过一些系统层面的函数库啦或者框架，然后。一路带入到这个核心里面啊，对，这会导致什么事？你就可以存取到你本来不该存取的范围啊，当然你就可以做什么事，你就可以去攻击啊。这个注意到，这个东西不是假想，这些东西已经存在一阵子了啊，所以这个注意到哈，我们为什么要认真去看这种 undefined behavior 啊？绝对不是为了吹毛求疵，说我们这个了解这个什么规格书好棒棒啊，其实就是为了保护我们自己啊，就像学习法律一样啊，对不对？学习法律绝对不是。学习法律是一个专业，但是不代表说，你平常的不需要去了解法律，这是错的啊。这法律是保护什么？保护懂法律的人啊。同理就是说，这个我们讲这个程式开发也是一样的议题啊。好，我们再继续看哈。那接着是什么呢？接着另外一个案例，另外案例就讲说这个，如果你去对一个数值的去做位移啊，像这个位移啊，你可能是右移，也可能是左移啊。好，然后这个东西呢，其实如果说你对一个32位元的整数去左移32位元，会发生什么事？
好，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啊。在西元来讲的话呢，这个东西是一个 undefined behavior。你看，你注意到这个东西啊，这东西 undefined behavior 啊。然后呢，我们再看这个程式码啊，就说，我们看一下实际例子啊。实际例子，好像这样啊。如果说这个 int 是32位元的话呢，你对它这个往左啊，往左是左移32位元的这东西是这样，这是未定义的啊。那我们看一个例子啊，这个例子，这个例子呢程式码很短啊。你看这边有个 function 啊，那这个 function 的话就是说这个 size of int 啊，它可能回传是4，也可能是8啊，反正就看你的不同的这个不同的平台、不同的编译器、不同的作业系统的规范啊。那如果说呢，这个东西呢，假设我们它是回传，假设 integer size 是4好了啊，然后我们做什么事情呢？我们就是对它左移嘛，好，左移一个给定数值，这个数值是 y 啊，这是由使用者给定的啊。然后最终干嘛？最终啊，这个我不想写错了啊，就是这个忘记加括号，然后我们就回传啊，回传这个位移后的值啊。好玩的事情发生了啊，就是如果呢，你去代入1000，代入3。那你会发现这个值会不太一样啊，就是你看到这个3带进去的时候很单纯嘛，就带这个东西进去啊。但是你看到，即便是这么简单的程式码啊，即便是这么简单的程式码呢，也可能会导致一个什么非预期的问题啊，就是我们要写32了啊，这个带一个33或者32啊。那这个整件事的有趣的地方在哪里呢？有趣的地方在于说，其实它的这个执行状况啊，跟你的预期呢有非常大的一个落差哈，那我们来想一下这个落差在哪里哈，就是这个一千呢哈，你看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的难度在哪里啊？这个东西其实呢，这会导致哈，导致这个非预期的结果哈，就是说，如果你今天这个你把这个数值哈，我们把稍微修改一下。修改一下数值，我们带一个大一点的数值，32，顺便把这个程式改一下。好，那我们再继续讲啊。那也就是说，这个如果我们带这个数值的话呢，哈，这个就有点好玩了哈。因为这件事本身呢是一个 undefined behavior 啊，然后你看到一样啊，就是类似状况啊，在你有开启最佳化啊，没有开启最佳化呢，那行为是不同的啊。在刚刚那个例子来说的话呢，哈，就是说其实你如果你带一个什么，你带一个这个像这种数值啊，它会得到不同的结果。不行，改错地方，这里改一下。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刚才那段程式码呢，它其实没什么特别的地方啊，但是难的地方是在哪里？难的地方是说，如果呢你在过程中呢去 O2 的话呢啊，会一个很有趣的现象，上面是带传出为1000，但是这边是传为什么零啊？所以势必呢，你大概猜得出来啊，编译器做了什么事情？编译器呢认为说什么？因为你去位移啊，不当的位移呢，就是。去位于这个 n 个 bit 呢，这个东西啊，这些或者是更多的哈，其实这样，其实是未定义的行为啊，所以呢，编译器呢干脆干嘛？干脆把这样的东西移除掉，因为它认定你不会去做这种事情啊，所以你看到这个东西很酷啊，所以事实上呢，这个回传值啊，就是写死就变成什么？变成一个点了啊，这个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啊。好，那所以呢，我们要怎么办呢？一样，你加入什么？加入这个。那个什么 sanitizer 加这个 UB 啊 undefined behavior 啊，然后这时候呢，它就会在执行时候拎出来说是什么？这东西呢是这样，对这个位移来讲的话，这个太多了，对不对？啊，这个我们实际上位移的东西是这样，是这个你去试啊，对不对？试再去，你看啊，这个东西，比方说这个底下是四啊，那位移三啊，所以就是乘以多少？乘八啊，4832啊，然后所以这个东西已经怎样到了这个32位元整数的什么的那个。的边界的啊，好，那所以这个过程中呢，它是一个 undefined behavior，但是 compiler 最佳化往往会把这东西去除掉啊。尴尬的地方是，你又不能随便把这种最佳化关掉，
为什么呢？一样道理，如果你追要关掉的话呢，你的效能不只会不好啊，尤其是搞嵌入式系统的朋友都晓得，如果你不把追要开起来，你可能那个什么 Linux kernel 编出来 Linux kernel image 可能会放不下，放不进什么，放不进你的电脑里面啊，它没办法开机啊，或者没办法烧入到特定的一个地区啊，或者说没办法在一个任体上去运作啊，就是你的任体。你那里没办法在特定硬体上去运作啊，这个是非常严重的问题啊。所以往往呢，我们在过程中呢，不可以啊，把所有追加关掉啊。而且说呢，如果你要把所有追加关掉的话，你就不用用西元写了啊，就是对啊，就是如果说你每个东西都要把追加关掉的话，对，你之所以用追加的话就是这样，允许一些空间嘛啊，因为让编辑可以做更多事啊。好，那么再继续看啊，然后这边呢，值得注意的地方是什么呢？像这样的一个 shift 啊，在 C 语言来讲，跟在 C++ 这边会有点不一样啊。你可以对照一下 C 语言规格跟那个 C++ 这个一个什么一个对比啊。那这边呢，你可以做一个练习啊。那如果你找到它里面的差异之后，你可以把它贴在我们这个讨论区上啊。好，然后呢，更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在 C89、C90 啊，还是 C99 啊？就我们讲 C89、C99。其实它是一样的事情啊 ，C 八九跟 C 九零是一个是1999年发布啊，那1989年草稿啊，然后但 C 九九是完全一个巨大的一个突破啊，那在 C 九零跟 C 九九呢，它其实行为是不一样的啊，好，这个东西呢很尴尬啊，因为就是很多人都会认为说，哎，这个规格会向下向上，其实不是啊，在那个从尤其在C 语言跟 C 加加的发展，其实在从1985年的时候，这个 C 加加被提出来嘛，一开始都是向下都是相容于这个 C 语言，但从1999年 C 九九之后呢，这两个程式语言就是分道扬镳，完全这个不同的路线了。它只是语法像，但是其实很多本质的设计是截然不同的。然后这个在 C 九零跟 C 九九呢，它也在这个什么，在这种 shift 的行为呢也会不一样，所以这个也要特别注意。然后你为什么要注意到这件事呢？就像前面讲的，我们很多东西呢都是由那种老古董的程式码啊。我想这个你如果接触过 Xwindow 的朋友都知道啊，这 Xwindow 很多程式码都是从1980年代就存在的程式码啊。然后如果说你研究的是电脑网络，更有趣，电脑网络很多东西是从1970年代就存在的程式码啊。那如果说你今天研究的是密码学啊，很多密码学的程式码它也是在这个也是在80年代啊出现，所以你会面对很多这种老古董啊，这些老古董的程式码有可能它的那个历史啊，它的年纪有可能都还比你大啊，这个是一个很大的冲击啊。你要知道当时的语言规范是这样，那新的语言规范是这样，然后你要甚至知道这个什么程式码的那个编辑的行为啊。刚才看到一个讯息嘛，看一下啊，所以就是区分，哎，其实我刚才没有讲清楚嘛啊。UB 我再讲一次啊 ，UB 是程式语言规范啊，他就跟你讲说这东西是什么东西，就是他会跟你讲说这某个东西它是 undefined behavior 啊，比方说你对这个某个值，它是32位元的数值，你把它 shift 的32啊，往左 shift 的32，这东西就是 undefined behavior 啊，但是 unspecified behavior 不是这样啊，它是说这个行为本身，它其实它有很多种可能啊，它有两种、三种或者更多种可能啊，那这个结果呢，完完全全取决于什么？取决于说这个，我们的硬体平台啊，比方说这个参数传递啊，我像我刚才前面那个例子，我看一下，像前面这个例子哈，这个东西呢，注意到这个东西不是 undefined behavior 啊，因为在C语言规格书很明确跟你讲啊，你只要照着编译器以及它对应的 ABI Application Binary Interface 的那个的规范，你就可以知道它结果啊。这东西不是 undefined behavior 啊，这东西完完全都是 implementation defined behavior 啊。这个就是第四行这个啊，这个东西其实系统规格书跟你讲说，这个参数传递呢，啊，它不是 undefined 的，而是怎样？它是依据你的这个实作为主的啊。所以就是说，我们前面讲那个刚刚讲那个 undefined behavior， 其实它涉及到什么？编译器的最佳化。啊，涉及到它就不是只是行为上的问题啊，因为编程式语言允许编译器去消除 undefined behavior 啊，但是 unspecified behavior 是怎样？它是一定存在的，编译器不会最佳把它去掉，不是啊，而是说这东西它就是选择啊，它可能有三种选择
那你就要看你的平台、你的环境是这三个选择其中哪一个啊？这个大概解释到这里啊，那我们来继续看。接着我们再看其他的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哈，那其实蛮多的哈。那再去看啊，就是除以零啊，除以零是下一个问题啊，这个问题也是很有趣哈，就是除以零这个问题呢，其实它的比较熟悉硬体的朋友啊，都会知道，就是说，在硬体来讲的话，有个东西叫做 trap 啊，或者叫 exception 啊，就 trap 也好呢，或者 exception 也好呢，这个都是在硬体上，就是 CPU 啊，要提供一个机制去处理这个什么除以零啊，它就是比方说你的程式执行到一半啊，那发生除以零的问题了，有可能整个 CPU 就停止运作了，你整个 CPU 的 pipeline 就不再往前了，啊，它就停下来，会在特定的环境啊去做操作啊，这个是 trap 跟那个 exception 啊，那你也可以对照我们有一个系列讲座啊，就讲这个讲那个处理器哈，处理器怎么运作的哈。不难找，就是说你把这个网址稍微改一下，改的那个 CPU 啊，就会找到啊。所以我们有个专门讲座来讲这个现代的那个处理器哈，它怎么就运作啊，它有哪些特征哈，然后包含说，当然我们探讨东西很多了哈，包含说那个什么 CPU 啦哈，甚至包含说你要怎么去开发一个ISA 哈 Instruction Set Architecture 的那个模拟器啊。那这过程中呢，你就要非常了解说这个它那个对应的行为哈，在做什么事啊。然后你要知道一个议题是什么，就是说在这个。就是这个过程中来讲，你要知道一个议题啊，就是说这个除以零啊，它从来不是一个简单的事情啊。除以零其实涉及的问题是非常的复杂的哈。比方说，我们要知道一个状况啊，比方说这个有个东西叫零除以零啊，零除以零这个东西其实它在这个数学上啊，跟工程上的定义是完全不一样的哈。我再看，就是数值上跟那个数学上的零除以零。跟工程上的零除以零是完全不同的东西啊，所以在数学上呢，零除以零是未定义的啊。那当然我们是比较简化的说法哈，但是在这个工程上呢，我们的说法是什么？是 NaN 啊，就是 not a number 啊。然后呢，这个 not a number 的话呢，基本上它的那个行为呢，也是很复杂的一个议题啊。所以我们在这个之前的这个讲座有提到这个，讲到这个数值系统啊，就是讲到这个。我们要怎么去面对这种数值啊？包含说无穷大、无穷小啊，然后说甚至还包含说，就像这个阿贝尔群这种交换啊，就是说加法、乘法啊，它有那个交换率啊，然后除了这交换率以外，有这个封闭性啊、结合率啊，还有那个逆元啊，那这些处理都说的它的存在啊，非常非常关键的地方是它对这个影响很大啊。然后事实上，在整个除以零呢，它绝对不是一个单纯的一个操作啊，因为除以零的话，其实非常困难的地方在哪里啊？你去想啊，一个简单的事情啊，他说呢，你就想就是说，比方说我们来看一个程式码啊，比方说五除以二，好，比方说五除以二加上一除以二啊，像这个叙述嘛啊，这个叙述的基本上它看起来很无聊对不对？好，五除以二加上一除以二啊，这东西呢？难在哪里？难在说，其实你要了解整数的除法啊。五除以二在整数的除法是什么？它是二啊。但是，一除以二在整数的除法是零啊。所以你不能把它变成说是五加一，五加一再除以二啊。这是错的啊。这个是完全不同的东西啊。这个东西是完全不同的结果啊。所以在整数除法来讲的话呢，五除以二再加上一除以二，它得到结果是二啊。但是如果说在我们的算术啊，我们的算术来讲的话，就是说。没有被这些整数除法限制住的算术啊，一般的算术来讲话，这个刚刚那个值呢是会等于三啊。然后在这个除法来讲话呢，其实还考虑到另外一个议题啊，不是只是刚刚那个整数除法议题啊，其实考虑到，比方说整数加整数是整数，整数减整数还是整数，但是那个整数除以整数啊，它就可能得到完全不同的值，它就得到一个完全不同的形态啊。那又刚才提到说除以零呢，它是一个。零除以零是个未定义的状况啊，然后这个问题呢，就导致什么？导致说，在语言规范呢，就规范一件事，就是说，他把这个除以零这件事当做一个 undefined behavior 啊，一样，你看到 undefined behavior 就会知道什么？编译器有可能为了要做最佳化，他会把 undefined behavior 把它移除掉啊。所以这边来讲话呢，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在这个 GCC 的那个 PR 啊，刚刚忘记讲 PR 啊，这个 GCC 来讲话，它会有这个。
它有很多这种这种就是说就是这个 PR 叫做 problem report， 好，就说这个东西叫 problem report， 好，就说GCC 来讲的话，比方说你会看到像这种东西，然后有这样的一个在 GCC 用一个东西叫 Bugzilla， 好，那 Bugzilla 最早是在 Mozilla 这个专用的啊，所以它就叫 Bugzilla， 那这是 Mozilla 这个公司内部用的这个。那个 issue tracker 好，然后我们为什么要去看这些 bug tracker 呢？因为你要知道，就是说在上面提交问题的人不是一般的人啊。当然有时候会有一些小白啊，偶尔会有啊，但是里面都很多是那种大牛啊，像这个就是 GCC 大牛啊，这个你要认识他一下啊，这个很好记啊，他叫就是 Lu 啊 HJ 啊，然后这个是一个 GCC 的大牛啊，他在之前在那个 Intel 工作啊，然后就是他做了很多这种。编译器相关的研究啊，然后他对那个语言层面，尤其 C 语言层面啊，非常非常熟悉啊。所以这个你为什么要看这些 bug report 啊？有空的话就为什么要去看它啊？因为这些人呢，他都不是这个，他跟 Stack Overflow 上面的人是完全不一样啊。Stack Overflow 上面的人可能是比较热情的啊，就是一问不答一答啊，然后他可能是比较基于分享啊。但这些人不一样啊，在 GCC 的 bug report， 他们因为你知道。GCC 95%的开发者都是全职的，也就是说 ，Intel、Google、Microsoft 啊，诸如此类这些公司付钱给这些开发者啊，全职开发这件事啊，所以这边来讲的话，对他们讲，他开发 GCC 就是他的工作啊，他所以他对这个处理问题的那个态度不太一样啊，然后他们的分析的方法也不太一样啊，在 Stack Overflow 上比较多的是那种，有时候你会看到科普文啊，就是人家问一个问题啊，有人比较用科普方法去讲啊，或者说可能就是。问你问题没什么理你啊，也可能会发生事。但是在 GCC 来讲，要不一样的是，因为他们是一个真正在解决问题啊，所以他对问问题很敏感啊。你问一些小白问题的话，有可能会被封杀啊。但是就哎呀，你不要太紧张了，反正就说他们在分析问题的态度很重要啊。所以你可以慢慢看啊，底下这些人啊，这里面都有很多那种很厉害的，就是长期的 GCC 的那个开发者啊，所以他们对语言层面的是非常非常熟悉啊。然后那个很知道那些规范啊，好。然后呢，我们再继续看刚才那个安迪那个出雨林的问题啊、哦。所以你在这边来讲的话，第四档这个出雨林啊、哦，有可能会被移除掉。好、哦，那说移除掉很简，没什么了不起的啊，对不对？这个听起来也还好啊，对不对？哦、好像没什么太大影响啊，不是每次都会出雨林啊、哦。那恐怖地方在这里哈、哦，你看啊、哦，那 Linux Kernel 这样的一个程式码啊、哦，它在这个档案里面啊、哦，那里面有一段程式码这样写啊、哦，在前面加个 not 表示吧，哎，就是等于说，就相当于是跟这件事是一样嘛，就是。讲说，哎，这个 m 不 m size 这个值是不是等于零啊？如果 m size 等于零的话呢，就把它取，就是什么，就是就是把它取什么，取导数啊。好，这时候呢会发生一个很有趣的状况啊。这个状况是什么？哎，这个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这个东西呢会认定什么？编译器呢就会认定说这个它是不会执行到程式啊，就会把它移除掉。好，那想如果这段程式被移除掉，它的行为会不会不一样？好，这实在太有趣了，这个行为就完全不一样了，对，好，所以你要知道这个在那个 Linux kernel 来讲话呢，这样的一个小程式，你乍看好像很合理嘛，啊，反正就是好像没做什么特别事啊，但是其实你认真想啊，其他那个冲击也是很大的啊，因为编译器假设你不会写出这种这一类 undefined behavior 啊，那因为开发者不会处理掉 undefined behavior， 所以编译器可以对你做这种最佳化啊，然后会导致什么？导致这个行为可能会截然不同啊，所以就是这是我们刚刚提到目前为止的议题啊。好，然后这个我们刚刚提到那个 undefined behavior 哈，就是我们提了几个啊，就是像这个什么，像那个位移啊，然后还提到这个像是这个sign integer overflow 啊。那接着我们来讲其他的议题啊，其他议题就又。也是很麻烦啊，比方说这个东西是很常见的啊。我们在这个一样在你所不知道西元里面有一个指标片啊，其实这件事我们有琢磨一阵子啊，但是呢，它的这个涉及的问题啊，其实没那么单纯啊。它其实它的绝对不是那么表面上那么单纯啊。比方说我们看一样还是 Linux Week News 上面的一篇文章啊，它讲到说里面有一个 Linux 有一段程式码啊，长得像这样啊。这是我们截录的啊，所以你可能会觉得没头没尾啊，但没关系，我们稍微看一下这段程式码呢，它就是一个T1 啊，不晓得 T1 的朋友，我稍微提一下这个 T1 在做什么。
T1 呢，它是一个虚拟网络的界面。好，你想个议题，就是说你在你的电脑里面装了这个 VirtualBox，在你的电脑里面装了 VMware 啊，或者装了类似的这种虚拟化软体，所以你可以在一台 Mac 上，在一个 Linux 的机器上，你可以安装好几个 Linux 的 guest，对吧？啊，那你们想过，哎，那么假设你在你的 Mac 上啊，一台电脑上去安装了5个 Linux guest，那这个五个 Linux guest 的确可以执行啊，甚至还可以切换画面，可是它的网络怎么办啊？所以它网络其实都需要一个比较特别的界面啊，一个虚拟的界面。所以比方说你有上面安装了5个 Linux。这五个 Linux 透过一个 T1，透过这个 TAP 啊，这样的一个虚拟网络界面啊，先把资料汇总起来，再透过底层的那个 Mac，透过底层的 Windows 或者 Linux 把资料传递出去啊。那这是其中一种啊，当然这个在虚拟化的操作有很多啦哈，甚至每一个 guest 它真的还可以独立 IP，这也可以啊，这完完全取决于啊你怎么去规划你的网络啊，这个。这种东西呢，其实它就涉及到像tunneling 啊之类的啊。好，总之它是一个有点复杂的一个东西。好，那你也不用太害怕了哈。但是就是学习 Linux 来讲的话，要有好奇心啊。就是因为 Linux 的程式码2100万行，超越2100万行的程式码啊。其实真正的跟作业系统，你在作业系统课程学到什么 Semaphore 啊、Mutex 啊、Spinduck 啊这种东西啊，你在作业系统学到的东西，它占了不到10%，也就是说90%几的东西都是什么？都是跟网络啊、装置驱动程式啊、档案系统啊，甚至包含说有些东西是很奇怪的啊，比方说 Linux 有个东西很嗨啊哈、啊，就是你听到3P 觉得很神奇对不对？Linux 有个东西叫9P 啊，就是啊，反正就是说 Linux 有一大堆很奇怪的东西啊，那这个不要乱想啊，这个9P 跟3P 没关系啊，那这个。Linux 里面有一大堆这种哦，很复杂的东西。那很多人对学习 Linux 会学不好啊，哦，其实不能不是 Linux 难哈，哦，其实很多时候不是 Linux 难啊，哦，因为 Linux 学 kernel 学不好的人去学 Windows kernel 也不会学好，只是 Windows kernel source code 一般来讲拿不到啊，哦，所以他会觉得说 Windows 还比较简单，其实不是啊，哦，你要有足够高的好奇心啊，哦，去探索。然后去类比啊，你要有足够多的认知，让这台东西可以触类旁通哈。你要定时在学习，一定要掌握这件事啊。哦，对，既然都来广告，我们来再广告下一个东西哈。这个是一个 open source 的 project 哈。这我最近在做一个课程啊，那这个为了一个课程，我去刻了一个程式啊。这程式什么？就是一个 user space 的 TCP/IP stack 啊。这东西作用是什么？就是说。你的 Linux 本来就可以上网啊，这没什么大问题，对吧？啊，你问你的 Linux 不能上网，你大概就不会听到这个讲座了啊。但是好玩的地方是什么？你有没有想过，我要怎么去分析你的 Linux 怎么上网？啊，就是说你的浏览器怎么透过层层的这个关卡啊，可以连线到另外一台伺服器啊，或者说，哎，你比方说你跟我现在都一样，都是打开浏览器在那个啊，在操作，哎，但是为什么我可以互动，对不对？我说话为什么听得到？哦，你不觉得这件事很神奇吗？啊，哦，但你要有足够的好奇心啊。如果说你觉得这件事不神奇的话，我的奉劝，我的建议是，你就不要玩，你就不要当软体工程师啊。没有足够高的好奇啊，你可以做别的事嘛。啊，哦，赚钱的方法很多种啊，你可以炒股票啊，炒币也可以啊。好，那个这个 nstack 在做什么事情？就是说，我们想要把这个东西啊，因为 Linux 的 TCP/IP stack 它很复杂啊，哦，但是很多人也许想要观察这个 TCP/IP stack 怎么运作。啊，但是因为原本 TCP/IP 是运作在 Linux kernel 里面，啊，你想啊，假如你去修改 Linux kernel 没改好，你会发生什么事？有可能开不了机，不然开机开到一半会挡掉啊。所以很多时候呢，为了实验性质，你可能需要的呀。哎，我有没有可能 TCP/IP stack 运作在 user space 上？啊，所以我就做一个 nstack，啊，不难找，你就找一下 nstack，找我的名字就可以找到啊。那这就是我最近在做的一个专案，那这个东西很小，大概就是2000多行啊，正确来说应该是4000行了哈，啊，就是但是关键程式码大概2000行，那。关键程式码2000行的一个小型专，然后他做了什么事呢？就是做的 Ethernet 啊，那个处理啊，哈，然后这 ARP 啦、ICMP 啦、IPv4 啦，哈。那最近我们还在做 IPv6 啊，对，最近在做的东西啊。所以你可以在上面去实验 UDP，可以实验 TCP，你可以在上面去建构一个 Web Browser 啊，然后而且你可以观察它全程怎么去运作啊，比方说这个封包啦做什么事，比方说你在 ping 啊，你对。DNS 某一台 DNS，比如说8.8.8，好去 ping，然后可以看到，哎，中间过程中做了什么事，好，所以它是一个非常理想的一个实验环境，啊，你可以在 Linux 上建构另外 TCP/IP stack，哈，然后呢，
更酷的地方是什么呢？它除了做实验以外，你还可以有一些比较具体的应用啊，比方说像你可能知道一个东西叫 DDoS 啊，Denial Service 的那种 attack 啊，它是一个有很多台电脑去发动啊，僵尸去攻击去特定的机器啊。那这个 DDoS 呢，对 TCP/IP 的 stack 就很关键了啊。如果你的 TCP/IP stack 在设计的当初就有考虑到 DDoS 的攻击啊，你就可以很容易的在使用者层级把这件事把它打掉。因为你可以设计一些模式啊，比方说你去学习这个 DDoS 的形态啊，它的 pattern 啊，它的行为是怎么样，然后它的那个行为模式怎样，你可以很容易在优设值被扩充，因为你不需要重新编译 Linux kernel， 你不需要重新安装 kernel module， 你可以在优设 space 就去扩充你的 unstack 啊，你可以在很容易的去把这个什么，比方说那种行为侦测的那种，不管用 machine learning 用什么方式啊，去做哈，然后跟你的 TCP/IP stack 都在 user space 去执行，都在那个时期去更新啊，它可以做非常非常快的一个实验啊，这个是它，所以这个东西是有实际的用途啊。那我们预计呢，在这个预计的啊，在今年10月哈会发表啊。那如果说你对这个开发有兴趣的话，也可以跟我联系啊，就是我们现在需要开发者啊，跟我们一起来做好玩的事情啊。再回到这件事，那这边来讲的话 T1 啊，就刚讲它是一个 Linux 下的一个虚拟网络界面啊，那里面就是一段程式码啊，那这个程式码里面看这个啊，它的参数有两个参数，那这两个参数呢，乍看也没什么了不起的啊，然后但是对，你要慢慢习惯 Linux kernel 啊， Linux kernel 比较讨厌的地方就是这个，就是说它里面有很多function，你可能看不太懂啊，你可能用猜的啊，但是你如果认真看一下第五行呢，你会发现这个东西是有问题的。好，我已经跟你讲结果了，第五行是有问题的。好，那你能发掘出这个东西的问题在哪？好，那你看呢，这个 T1 它显然它是一个指标形态，你不用管它是这个 structure 内容是什么，好，但你显然知道它是一个指标形态。所以指标形态呢，在这边被什么？这边就是被指派一个数值。好，注意到这个东西不叫赋值啊，这个注意到繁体中文那个东西不叫赋值啊，注意到这个赋值是这个简体中文的翻译啊 ，assignment 的翻译啊，在繁体中文的惯例来讲是什么？就是在台湾的这个科技的书籍啊，在30年前的科技书籍，它是讲什么？它的正确翻译是什么？是把这个数值指派到 T1 啊，叫指派到啊，那是反过来的哈。好，那这个你也知道嘛？这个简体中文人都翻译是为了要偷懒嘛，它每个字都有个对应的词嘛，比如 robust， 不知道怎么翻就要翻成鲁棒啊，这个其实这是不对的啊，就是以那个翻译的观点是不对的哈。好，那所以我们现在看的地方是说，这个 T1 它是一个 pointer type 啊，它是一个指标形态。那这个指标形态它会这个它里面的内涵值啊，是由这个 function 去什么去给予的啊。那所以呢，你想，哎，这个 function 有没有可能会得到一个 null， 有没有可能？有啊。那一旦 T1 是 null 的话呢，恐怖的地方是什么？你对一个 null 去做 dereference 啊，对，这个真的是啊，就这样，就会产生一个 undefined behavior 啊。那注意到这件事不必然会让 Linux kernel 出现问题。有些情况下啊，对 null pointer 做 dereference 有可能可以执行正值。它不见得会 crash 啊，注意到啊，不见得 crash 啊。但是在 Linux kernel 的这个设计来讲的话呢，就是这件事啊，它会导致啊那个 kernel oops 啊，像这样啊 kernel oops 啊，就是跟你讲说啊 Linux kernel 已经停止运作了啊。这个东西比较有意思的地方在哪里哈？就是事实上在 C 语言来讲的话，它完全没有规范说你不能对 null。Null pointer 啊，就是这个零的就是数值为内涵值为零的这个指标去做 reference， 他完全没有说这件事是不可以的。在西元是怎么讲？西元说这件事 dereferencing a null pointer is undefined behavior 啊，他跟你说，冲到尾是跟你讲说，这东西是一个是一个什么？是没有定义的行为啊。所以这个东西的比较难的地方在哪里呢？这件事呢，难就难在说呢，西元呢其实在保留这个空间啊。但是对 Linux kernel 来讲，这是不对啊，对不对？那 Linux kernel 为什么会产生这个 kernel oops 啊？可能有人知道 kernel oops 是长什么画面？如果没看过的话，给你看一下。kernel oops 大概长这样，它的
听起来很恐怖，但是其实没那么难的哈，就是大概就从后面找一个比较干净的。Knoops，这个工程师的朋友应该都很熟悉这种东西的哈，就是你做 Android 的啊，做这个底层的那个伺服器的开发，基本上都会看到这画面的哈。好，那你可以看到这个 kernel oops 的时候呢，它会显示一个什么？它会显示 kernel panic。好，你们看到这个啊，kernel panic。好，那这边来讲的话，你大概可以猜出来，这个东西跟 DRN 有关。好，这边讲 DRN 是不是那个 digital rights management？哈，不是那个东西啊，是讲那个跟显示卡啊，跟显示的那个硬体加速的那个架构有关。好，那你可以看到说这边这种东西的 DRN 啊，然后这边来讲的话呢，会有 code trace 啊，就是说你可以看到这就是不同的地址啊。那这边跟你讲说这个 function 的加多少就表示它的那个位移量啊，就是它就在某某 function 的第几行啊。那你可以通过一些工具去回推啊，回推说它大概这个地址啊。好，这个东西叫做 kernel panic 啊。那这个另外一个术语叫做 kernel oops 啊。然后之所以呢 kernel 会陷入 kernel oops 呢啊，是因为你有设定那个 MNU 啊，就是记忆体管理单元啊。那你设定那个零那个地址啊，是这样是。只要存取的话，你就会触发这个 page fault 啊，然后进而呢导致这样，进而 kernel 去印出那个东西啊。如果呢只要碰到那个零那个地址，kernel 就不会动的话，那是不可能印出刚才那个地址的啊，对吗？啊，就是刚才你之所以可以得到那个画面，跟你说，它的那个停留在哪个地址啦，啊，说 kernel 没有在自运作啦，啊，或者说它的那个什么相关的那 code stack 啊，绝对是因为什么？绝对是因为 kernel 没有立刻停下来啊，kernel 是因为触发了 page fault handler，然后让 page fault handler 去印出刚才的资讯，好，所以注意到这个东西啊，不是碰到零那个地址就会错啊，而是因为我们有设定的对应的 page fault handler 啊，好，那这件事呢，在整个环境中呢，我们要考虑的点在哪里呢？哈，这个考虑的点呢，其实很麻烦，为什么？因为对 null pointer 做 dereference 本质上是一个什么 undefined behavior。那编译器呢，其实能够帮助你的东西很有限啊。以这个例子来说的话，其实编译器根本不会给你警告，也不会给你错误，那你就可能这样噼里啪啦执行了啊。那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你在执行过程中啊，因为这一个 function 回传的值，也许它从来不会是 null，对，也许它从来不可能是零，有没有可能？有。啊，所以你可能从来都没遇到错误，但是在某个情况下，它可能就发生出，就可能得到这个 TU 就被设定成零了。那当然，你就对这个零这个数值去做这个 dereference，当然会得到我截然不同的结果，对吧？啊，好，所以注意到这个议题啊，注意到啊，帮你画一个重点在这里，就是说 zero 本质上呢，它可以是一个有效的 pointer address 啊，这件事完完全全取决于作业系统要怎么去规划。地址要怎么去设定 MNU 啊？当然你会好奇说，哎，那是不是有些硬体架构没有 MNU 啊？比方说 ARM 的一些处理器，ARM 的某些比较针对那个微处理器的那个环境，它是没有 MNU 的啊。那这样的话，是不是它就是合法的？对，它不信任，它就是合法的啊。那所以注意到这个东西啊，就是说，很多时候认知啊，你会认知说，存取到零，它会出错啊，是因为它有对应的这个 page fault handler 啊，它是一个保护机制。但是信任本身它不去碰这件事，信任本身把那件事呢当做什么？这东西就是说，反正始作者要去考虑这个事情啊。所以我们要注意到，就是说，我们今天学习 C 语言，绝对不要把它当做一个程序员去看待。好，就像如果说你今天把法文啊、日文啊当做一个语言去看待的话，只是当做一个工具去看待，而不去看它背后的文化。不去它背后看它的渊源、历史渊源，不去看它说这些什么这个人们的交流啊，人们因为这种文化凝聚起来那种向心力或者是它的特质啊，你不去注意到这东西，那永远就是在什么邯郸学步啊，永远在浪费时间啊。所以，我们今天学习 C 语言呢，就是一个机会，什么机会呢？就让你这个成为一个电脑主人啊，你要用电脑的主人的心态去看待啊，看待这个。
看待这个电脑啊，就像你有个小孩之后呢，就会开始想啊，小孩什么时候要吃什么东西啊，什么时候要打预防针啊，什么时候东西的哈，你就开始会规划啊。那这个所以就是说，你今天学习语言，一定要用这种心态去看待哈，否则真的是不可能学好的啊。然后这个东西呢，好，注意到哈，这边这一段很重要啊，你要看一下哦。对，这一段从哪里来哈？这一段是从这篇文章啊，也是 LWN 的文章哈，LWN 非常好啊，所以你一定要去订阅哈，支持一下这个啊，支持一下这个优质的这个优质的这个那个报道哈。在这边来讲话来看一下哈，对，因为呢，我们在多数的情况下呢，我们操作的位置呢是一个 virtual address space 啊，就是所谓的 VA 啊，你不会去碰真正的这个 physical address，也就是那个什么，就是你的这个实体的地址啊，你不会直接碰到实体的地址啊，你绝大多数的存取都是什么 virtual address 啊？那你呢可以透过这个 mmap 啊，那个 memory map 这个系统呼叫呢，去重新对应的机体位置配置啊。所以这件事就变很有趣，就是说null pointer 到底是不是合法还是不合法啊？null pointer 的存取到底会出错还是不会出错，完完全取决于你的硬体架构、你的作业系统的配置啊，甚至说你有你的使用的情境，就像刚才你有没有用到额外的 mmap 去对应啊？那如果对这个议题有兴趣的朋友呢，你可以去查一个东西，就是那个4G mmap 啊，就是在 ARM 跟那个 Intel 架构那个机体的那个对应哈，它其实落差非常非常大啊。但是好玩的地方什么呢？那个我们频宽比较那个啊，我们频宽不想讲塞满哈，所以导致我们直播比较辛苦一点哈，连 Google 搜寻都要找很久哈。好，就是说你可以找一些关键字啊，这可能网页要看很久啊，就是说你就可以找4G nmap 还有 ARM 啊。那因为呢这个 Linux 哦，当时在为了要在1995年的时候移植到那个 ARM 这个处理器上的啊，那当时呢 Linux 它做还有那个 Russell King 等人啊，这些开发者呢，他们做一个决策啊，这个决策是说因为 ARM 的架构跟 Intel 架构其实差蛮大的啊，很多差异是蛮大的哈，但是呢，就是当时他们就做了决策，就是说想办法让 ARM 的这个，让那个 ARM 的那个行为哈，表现的比较像 Intel 架构啊，就是他们就做某些决策哈。那其中很重要的决策就是说，那个 memory address 的那个配置啊，尽可能让 ARM Linux 啊，就是 Linux 在 ARM 上面的移植啊，表现的像 Intel 架构像行为啊，所以就会导致像那个 Intel Vector Table 啊，它会重新 remap。所以这个在开发那个 Android 啊 Linux 的朋友啊，其实有时候会踩到这种地雷啊，就是因为 Linux 的那个 Intel Vector Table 已经放到另外一个地方上去了哈。好，那继续看另外一个问题啊，这个东西也跟 ARM 有点关系啊，就是说呢，在这个我们你所不知道的 C 语言的指标篇啊，其实我们有讲到，我们有做一些实验啊，什么实验？就是说你对指多一个 pointer type 做操作啊。比方说呢，今天有个 ADDR， 你指定成这个指定成这个数值啊，你先不管这个数值是不是合法，不管啊，对指标形态是可以做加法，也可以做减法，但是你不能做除法，不能做乘法啊。所以如果说你把这个加改成乘，加改成，比方说你把这个加改成乘以一，或者把这个加号改成除以一啊，这个东西在编译时期就过不了。为什么？因为 pointer type。不允许它的算术不允许加法跟减法以外的操作啊，所以不管是什么取余数啦，或者什么之类，这些东西都是不合法的。可是呢，这不代表说你不能恶搞吧，对不对？好，比方说你硬是把这个东西改成一个 p， 然后我对 p 这个数值呢，就是它是一个存量，我对一个 p 一个存量做加减乘除，可不可以？其实可以。好，那之后再转型成一个什么 pointer type， 可不可以？还是可以。好，那这就是导致什么问题呢？这就导致说，我今天这个 pointer type 它里面的内含值啊，这个对应的这个 virtual address 到底是什么？本质上就是一个非常吊诡的问题啊，就是你可能就不知道它本身的行为是什么啊。那再来另外一个问题是什么？就是呢，在不同的计算机结构啊 ，Intel 结构 ，Intel 的 x86 结构 ，ARM 的这个结构啊 ，ARM 有可能还有很多呢，像 ARM ARC64 啊。那个 ARC64 那个结构啊，不管什么结构呢，它本身它的机体的映射啊，就是 memory map 那个行为啊，它可能完完全不一样啊。那你看到、哦、这边来讲话呢，你看到、哦、这边有个地址，
这边有一堆 F 啊，就是说假设这个这段程式码是在32元的 ounce 平台上运作啊，那这个地址呢已经接近什么？接近那个4G 的那个上限啊，就是全部填到 F 那个啊。那这样的话呢，其实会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会涉及我们称为叫 wrapping 啊，就是说我今天你就想呢，我今天从零啊一路存取到01、02、03，一直存取到什么 FFF 一堆 F 啊，就是2的30次方。减一啊，那就是你从零一路存取到二的三十次方减一的时候，好像这段东西呢，你看这个是一，对不对？这个是那个十六进位的 F 一，那你今天对它加四，好，那其实它已经超过了边界了，超过边界会不会翻过来啊？这个 wrap 来讲吧，就是翻过来，就是比方说，你打字打了一行打满了，打了80个字元之后啊。那这个就会换一行啊，换到下一行的那个开头啊。那会换行就叫 wrap， 那没有不会换行，这叫做 no wrap 啊，对不对？这件事听起来好像很简单，但是关键地方在哪里？这东西的大有学问。我们来想一下啊，这是学问在哪里呢？一样，你再继续往下看，这个东西呢一样，在 GCC 上抑制最佳化跟打开最佳化其实行为完全不一样啊。如果呢你抑制最佳化的话，刚那一段程式码呢？会怎样？会翻过来啊，所以就是说这边加完之后啊，原本它是一个很大的数，但是加了4之后呢，它就会比这个上面地址来的低啊，因为什么？它已经绕过去了。但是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如果你打开最佳化的时候呢，这段程式码竟然显示这个，为什么呢？好，一样，因为这件事呢又是一个什么 undefined behavior， 所以就是说在 GCC 认定什么，反正呢这个一个数值呢。加上那块数值一定会大于啊，比方说 ADR 加 LEN 这个数值不管怎样一定会大于等于 ADDR 啊，所以表示这个情况根本不会发生啊，注意到啊，所以这一行就不会发生，也就是说他就认为说这上面这两行根本就这样不用做的事情啊，应该说这三行啊，这三行应该都是不用做啊，所以我只要留下什么这一行就好啊，所以是导致截然不同的行为啊，所以你当然用脑袋想就知道，虽然你没有你可能没有开发过作业系统，但你知道这件事影响超大，对，它导致什么？导致如果你打开最佳化的话，那段程式码它可能在做非常重要的事情啊，对不对？好，你想就假设你就幻想一件事，你就幻想说你在开发 Linux kernel， 会开发一个新的一个装置驱动程式啊。但是因为打开最佳化跟没有打开最佳化，导致你存取的机体位置根本就不一样啊，导致你本来有做这个检查，但是编辑直接把硬生生把这个东西拿掉啊，那这会不会有影响？这废话当然会有影响啊。所以你要知道一件很可怕的地方是什么？我们了解 undefined behavior， 就是让这个什么，让这个编译器的行为，让这个编译器尤其涉及到最佳化的时候呢，它的运作是符合我们期望的，因为我们今天不可能用很大力气去用那个什么，用什么机械码啊，用组合语言去开发这个事，不可能，而且你要注意一件事，即便你用组合语言写程式码，也可能会遇到截然不同的状况，这个我们之后我们会有另外一个新的讲座，在专门在讲这个 link 啊、哦，有可能会因为 link 的处理啊、哦，导致说你就算用机械码啊、哦，用机械码不会的啊、哦，用组合语言去写啊、哦，但是写出来的东西有可能这样不会被执行到啊、哦，有没有可能？哦、这我们之后在探讨这个部分的时候会来讲哈、哦。那这样的问题呢，其实多的是啊、哦。那所以就是说，像这个你去最后一点，就是大家比较熟了哈、哦，就是说这个你对一个没有初始化的这个变数啊、哦，去存取啊。哦会导致一些 undefined behavior 啊，这个是很常见的问题啊，但是也不代表这件事这么恐怖了哈。其实呢，比方说我们认真看某些机体操作了哈，比方说那个 CLC 啊，像这个 CLC 的话，你去找 main page 的时候，它会有这个CLC 啊、free 啊、main locate 啊、locate 啊、诸如此类，这有一大堆 memory location 啊。那你会好奇说，哎，这边配置完的这个机体，它本质上它已经做过初始化。还是没做初始化啊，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问题啊，所以你一定要去看这个 main page 啊，那个看那个 main page 说它的那个描述的行为哈、啊。好，你看到、哦、像这个 CLC 啊，你可以跟他说什么？他今天配置啊，配置一段空间之后呢，他其实有特别声明啊，他这个初始值啊会填入零啊，所以你如果用 CLC 去配置机体，你是不需要用 main。那个 memory set 啊，去重新把设定里啊，因为这个在配置的过程中已经被声明了。反过来说呢，如果你今天是用什么 malloc 啊，它从头到尾就是改变 heap 的位置啊，然后
甚至它是没有在 Linux 上是没有保证哦，你一定可以去存到这种位置，它只是给你一个开头啊。那过程中呢，它也没有去把这个里面的数值去填顶啊，所以你看，同样是呼叫这个 CLC 也好 ，malloc 也好啊，其实它的行为啊会导致完全不一样的那个结果啊，所以你不能去假设什么，你不能去假设这个那个这些行为啊一定你符合预期的啊。这个是一个我们要特别注意的状况啊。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刚才在刚才那份投影片里面啊，其实有一段程式码，还记得这程式码啊，就是乍看它是一个回圈，对，它应该是执行16次，应该就要结束啊。但是在 GCC 4.8 的时候，会把这段程式码转译成无穷回圈的状况啊。这个是一个问题啊，我们来探讨一下这个状况啊。这个状况呢，其实如果你刚才东西都有听懂之后呢，其实没那么困难啊。我们来思考一下，来看看这段程式码。这个程式码看啊，它这个重点不是这个 for 回圈啊，不，重点不是这个回圈的进入条件，而是每一回圈的里面的每一个动作啊，才是个关键的事情啊。好，我们来看一下，依据那个西元的规格啊，就在我们之前讲那个。你所不知道西元讲那个语言规格啦，还有指标片的时候，其实都有声明啊。那你看啊，这个东西呢，它是这个东西本质上是一个语法糖啊 ，syntax sugar 啊。它正式的说法叫什么？叫 array subscripting 啊。因为注意到就是在西元里面没有真正的阵列啊。你想，真正阵列长什么样？真正阵列，比方说我有四个元素，对，那我抽到就只能存取四个元素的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啊，但在西元来讲的话呢，你可不可以存取超过边界？可以，为什么？因为在西元来讲，没有真正的 array， 你只是一个表示法啊。所以也就是说呢，刚才那段程式码里面呢，啊，看一下这段程式码里面呢，这个东西呢，其他就等价于什么？等价于这个，啊，就是等价于这个东西啊。好，然后呢，这个加加 k 呢，啊，在这个加加 k 在回圈的最后啊，这我少写一下哈，如果你有。如果可以的话，你帮我改一下哈，就是在回圈的最后条件啊，最后的时候，最后的预取数值呢它是16啊，所以也就是说呢，今天加加 k 呢，加到后来或者会得到什么？就是它会得到这样的一个数值啊，就是这样的数值。好，那接着你又再参照这个西元规格 6.3.6 这一节啊，然后他就跟你讲什么事情呢？他就讲过这个指标的这个什么指标的操作啊。好，那西元来讲的话呢，这边有讲这里。讲到哪里？这里啊，从这边开始看，好，就是说，如果呢，你用这个星号，注意到它的星号这个东西在西元的英文哈，绝对不能念 star 哈，就是你为什么一定要了解这个英文怎么念哈？因为你以后去参加研讨会啊，会被人家笑，对哈，这是第一个哈。第二个是，就算你不去参加研讨会，不去给人家笑哈，你要知道一件事，就是你 Google 搜寻的时候可能会找不到结果哈，因为你随便找一个星号在 Google 搜寻很难找到结果哈。但是你把它找一个什么 dereferencing 啊，这个东西你就比较好找啊。好，那这个东西呢，注意到这个东西呢，在这个西元规格里面来讲的话，那个星号应该要念的是什么？叫做 value of 啊，就是去把数值取出来，这个 dereferencing 啊，这个东西要念作 value of 啊。同样，那个类似 and 那个东西呢，不能要念的 and 哈，那个叫什么？就叫 address of 啊。然后注意到这是什么事情呢？在依据西元规范 6.3.6 这一节，他跟你讲什么事情呢？就是说你去存取一个连续的基体空间的时候，如果你存取个超过它边界的啊，比方说你配这个 D 它的范围啊，你看到这个程式码在一开始就跟你声明它有16个元素，那你今天存取的东西呢是第10，如果从就是它配置16个元素嘛啊，所以它的就是第0个、第1个、第2个、第3个到第16个第15个，结果你去存取到第16个，这本上就是一个什么 undefined behavior。既然存取 undefined behavior 是一个什么，是一个不应该发生的事情啊，所以编译器就认为说什么呢？编译器就认为说呢，这 k 不可能等于16。好，那问题来，如果 k 不等于16的话呢？k 永远不可能等于16，会发生什么事？表示这个永远都会进入这个回圈。换个角度想，你永远离不了这个回圈。好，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状况。好，那这个详细的东西你可以，因为时间关系我们就没办法细讲。好，但是详细的你可以去参加这个
Problem Report 哈，就是这个 PR 哈，这个 PR 的这里面有非常多的讨论哈。那其实就跟就里面就很多人哈，像这个 Jacob 哈 ，Jacob 就是这个他也是个大牛啊，就是专门来做那个Linker 啦哈，还有做一些 Compiler Optimization 的那个人哈，他在瑞黑工作哈。然后这个就是说要特别知道一个议题，就是说我为什么要认真读这个规格书啊？真的就是为了保护我们自己啊。然后我们迈向专业过程中，其实要认真去思考这些这个议题的存在啊。好，那就刚有听到小孩子的哭声啊，因为这个我女儿在旁边学习啊。哦，要应征条件啊，你就发讯息到那个我的那个粉丝专页啊就可以了。好，接下来看一篇好文章哈，这个文章实在太厉害了，一定要给你好好欣赏哈。这篇文章要读一阵子才会读得完哈。那但是我们就带着大家去，不是带着你朗读啦，那个叫为爱朗读，不是哈，这个为爱朗读只是读给我女儿听的哈。这个我帮你画重点哈。然后这个部落格其实写的非常好哈，就是它是一个大学教授的一个部落格哈。然后你看到会有在写就是。不是每个教授都不写程式的，不是啊，那是台湾特例啊。台湾的大学教授真的很忙啊，这我也是当个教授才知道有好多事要做啊，而且做很多事都会不开心哈。所以这教授真的不是自愿不写程式的啊，真的是实在是杂事太多了啊，真的好啊，不要抱怨啊，老板。那这个这是一个犹他大学的一个教授啊，他是在那个电脑科学系的教授，然后他这个他的整个 blog 啊，其实都很值得去参考啊。他就是他用他探讨的哈，他这个开发的经验啊，这个就不点了啊。然后这篇文章呢写的有点长啊，有没有？对，没有怀疑，好，就是这么长。你以为这样结束了没有？他们还有，他不是评论了嘛？好的，这文章超级长的哈。然后这边很棒的地方是什么？他把西元的规格书里面的那些undefined behavior 把它找出来啊，然后呢，他举了对应的例子啊，因为你要直接去看西元规格书呢，其实蛮困难的啊，你一定要看。但是呢，你可以对照这些文章交叉看啊，就是这是我给大家一个建议啊，因为不要说你啊，我自己读规格书的时候也是读得很累啊，我记得那时候印象很深刻，我那时候在整整20年前，我读到799的草稿的时候啊，那是草案的时候呢，我就可以读，那我那时候大概读了20分钟，我就读不下去啊，但后来因为我在做 compiler， 所以我就不得不要读啊，那但是然后。第二次读的时候就好一点啊。那后来呢，真正Compiler开发出一些成果之后，而且我也开发一些比较规模比较大的程式，开始跟别人协作啊，就比较多的一些不同国外开发者协作的时候，才发现哇，原来这个东西非懂不可啊。因为你不懂这些事，你根本不知道人家在讲什么话啊。人家可能随便说哎 ，this is UB 啊，对，就晕了，你看到人家讲 this is UB 啊，你就变傻逼了，对吧？就因为这件事太困难了，就是你跟他没有一样的语言啊，已经不是你懂不懂英文的问题了，不是啊，因为你的整个思虑就不一样啊。当有一个开发者提出说这个东西是 UB 啊，意味着什么？有可能 compiler 会把它做教化啊，有可能这东西会导致什么？导致这个在不同的环境下会有截然不同的结果。哦，对不对？有可能，当然有可能啊、哦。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事情。好，那我们来看看这篇文章啊、哦。这篇文章呢是去年啊、哦。那这篇文章里面有一些内容需要一些小改啊、哦。不过你读的时候就会知道哪些要小改啊、哦。就是针对我们刚才讲的东西，我这次讲座也有参考这篇文章啊、哦。好，来看一下，就是说这篇文章呢在探讨啊，就是说事实上有很多工具啊、哦，在 LLVM 里面呢就有一堆 sanitizer 啊、哦、L。在 Clean 也好，在 GCC 也好，有这些 sanitizer 啊，有这个 ASIN 啊，就是 address 啊 ，sanitizer 就是讲这个什么，讲那个机体的操作啊。UB 的话就是 undefined behavior 的啊，然后还有一些这个A 是表示地址的啊，那 M 是那种比方说你这个机体操作的啊，这个东西还是有不同啊。address 讲的是你怎么定址嘛啊，比方说你的指标怎么去 deliverance 啊，那 M 不一样 ，M 比方说我在同样都在同一个 array 里面，然后同样的 stack 里面。好，那你可能会这样，会有 stack overflow 啊，对，就是那这个东西它电子空间是合法的，好，它存取的位置还是合法的，但是它造成的结果也许这样是截然不同的状况，好，这个 msen 啊，那 tsen 是跟那个执行序啊，就是比方说你去找那个list condition 啊，啊，你去找那种比方说资源啊，有没有就是比方执行序啊那些哈。就是你去配置很多资讯序啊，但是之后没有正确的那个
顺序啊，顺序上是错误的啊，这都这些工具在做啊。注意到它是一个 dynamic checking tool 啊，所以因为它是怎样，它是一个本质上它是一个编译器的扩充啊，它在编译器里面做一个扩充，然后输出一些什么，输出一些特质的程式码，这些程式码可以引导你啊去在执行时期去检查啊，所以这个要注意啊。好，然后呢，当然还有一些工具的啊，像 Wagrin 啊。这个 Wagrin 的话，就是在这些 Syntax 出来之前一个很常见的东西啊、哦，但是它有个缺点，它很慢啊、哦。你的程式大概用 Wagrin 执行的时候，大概会变成不到 10% 的效率啊、哦，甚至更低都有可能啊、哦，因为它本质上它是一个虚拟机器，对，你没有听错，它是一个虚拟机器，而且虚拟机器去模拟的 Intel 架构啊、哦，就是你就相当于说你在 Intel 架构上。在执行另外一套，不是 Intel 架构的虚拟机，就是怎么解释？好，就你就想象，就说你今天执行程式的时候，就像 Java 一样，它是执行在虚拟机器上执行啊。而且这东西的这虚拟机器里面做了非常多复杂的事情啊。你每次在存取机体的时候，它就去追踪啊前后的关联啊，所以你便导致说你这个执行程式在 Wagrin 里面执行会变得很慢啊。当然，它有一些优点，它可以做很多很厉害的东西啊。比方说，我来找一下。比方说，你可以用这个 Wagrin 来做一些事。比方说，你可以去追踪它的 CFG 啊。比方说，你在画面中可以看到说这个程式执行啊。你的程式呢，在完全不用修改的前提下啊，丢进去到 Wagrin 啊，就是也不是完全不用修改，就是说你再加上一些 debug message 啊，然后你再丢进这个重新编译之后呢，你就在那个 Wagrin 啊，然后你就可以看。有些工具啊，跟你讲说，哎，里面这个执行的顺序啊，哪些地方是执行最频繁啊？哪些地方是怎样啊？有 memory leak 的状况啊？那注意这些东西啊，这个是 Wagrin 啊，这个我们之后有在这同样在你所不知道西元的讲座会专门来讲工具啊。好，然后呢，这个但是呢啊，这些工具即便出现了，也没那么神奇啦啊。说真的，你还是要有一个认知啊，就像刚讲的啊，即便呢你写的英文作文啊。那、啊、你聘了那个什么？你聘了这个什么？这些文学大师当你的家教哈？那不代表说你英文就会突飞猛进啊，这两码子事啊。因为你的能力要提升到什么？理解他们的评语，理解他们的在意的点啊，你才会进步啊。好，然后再来是好，接着我们来看几个哈，就是这里面呢，哦，这篇呢很值得看的地方是。他这边的案例全部都是真实的案例，他不是幻想出来的。什么是幻想的？好，像我们一开头讲这个东西都幻想的。好，就是这样的题目很刁钻。好，当然你也知道，就是尤其你在台湾受过教育就知道。好，台湾你看到刁钻的东西一定要先学，对不对？因为考试会考。好，那不刁钻的东西你就知道，哦，这不会考，不要学，对不对？好，这个我想这个大家以前这个。那个高中都很会这种东西嘛，对不对？像在高中都会什么阅读测验，对不对？好，阅读测验只有傻子才会从第一行开始读，对不对？好，从那个内文开始读。好，真正在作答的时候干嘛？先看题目，再去看内容。好，对，就先看选项，再去看内容。好，然后而且还会去花很多时间干嘛？去研究那个比例，好，什么 A B C D 的比例，对不对？好，这个说真的，这个东西叫什么？这叫取巧。好，这是。我们在台湾取巧久了就觉得那好像是理所当然，这不是啊，不懂就是不懂啊，你要诚实面对自己啊。好，那么再去看这个东西啊。所以这一篇文章呢，其实它里面提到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啊，它里面讲到一个议题呢，它全部举例全部都是真实世界发生的事情啊。然后在这个1988年呢，有个叫 Morris 蠕虫攻击啊，这个也真的很有名啊，这很经典啊。这个发动攻击的这个 Morris 啊。他老爸也是个大学教授，那后来 Morris 后来他也成为一个大学教授啊。那当然他不教你犯罪了哈，他就是那个什么那个，你知道人总是要做过一些坏事才知道别人怎么做坏事嘛哈。那这个1988年这个 Morris 蠕虫攻击，他是对这个当时的那个网络有很大的冲击。当时还没有 Internet 啊，但是当时美国很多大学之间的网络都是互通的啊，就是我们讲 Internet 是网际网络，也就是说你今天在美国。你在台湾，你今天在那个什么俄罗斯，在很多国家啊的网络可以互通，这叫 Internet 啊。那在1993年前 ，Internet 它不是存在的，但是在1990以前，其实它就有这种校际的网络，而且它串联的机器可能上千台、上万台啊，那时候已经有了啊。所以这 Morris 蠕虫攻击影响很大，它让这几千台啊、几百、几千台，甚至到几万台机器完完全不能运作。好，为什么？
好，这就是很有趣啊，就是说，它事实上呢，这个你可以看这篇文章啊，就跟你讲什么啊，当然我就帮你画重点了啊，只是我没有跟你讲细节啊，就是说，它事实上这个东西的这个什么，这个事实上的这个蠕虫呢，很有趣，它本来它可以去瘫痪全美国的网络，但是刚好因为它的程式码写错了，好，刚好有某些缺陷，导致它没有那么大的冲击，好，这件事是很重要的哈，因为其实你要知道那个软体缺失啊，其实。软体缺失它的那个影响层面其实非常非常惊人啊！你在 Google 搜寻找软体缺失，会找到一篇文章啊，那是我之前整理的一个笔记啊。这个如果呢你没有充分准备哈，你遇到这冲击的时候很可怕。我们来举一个例子啊，比方说这个比方说这个什么 AT&T 哈，AT&T 这个电信网络啊，那在1990年代呢，这个 AT&T 啊曾经在美国占了70%的长途通讯量啊，然后它的这个电话呼叫量是11亿次啊，那这个很可怕，对啊。但是在1990年的这个1月15号啊，它瘫痪了，而且一瘫痪的人啊，瘫痪了高达9个小时啊，所以这个对 AT&T 来讲的话呢，它至少损失6000万美元啊，因为它的客户可能会求偿啊，或者说它有一些这个本身就要做的一些议题哈。然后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没有啊，事实上呢，在电脑网络发动攻击是很惊人的哦。1995年到1996年之间呢，哦，很多电脑在使用 TCP/IP 在连线的时候呢，会遇到很严重的那个崩溃啊，哦。而且这崩溃的原因是来自什么 PIN 啊，哦，就是对，没有听错，就是那个 ICMP 那个 PIN 啊，哦。你说这个东西你看，你安装电脑要去测试你的电脑能不能上网，你就去 PIN 嘛，哈，哦，PIN 8.8.8，对不对啊？那结果没想到这东西就是因为它的软体作业系统没有处理好。所以导致你在 PIN 的时候呢，就导致作业系统会宕掉啊，所以为什么它叫做死亡之 PIN 啊？这些问题的发生其实它很惊人啊。然后呢，所以就是这个教授呢，就从这个哈，就是从这个案例哈去讲啊，这个东西的那个影响啊。然后他就搭配刚刚讲那个 ASIN 哈，去看那个冲击啊。然后再是这个什么跟那个跟这个什么也是一样跟机体有关的啊。那这边很多例子啊。那再刚才我们讲这个 Integer Overflow 啊，那这个。UBSIN 啊，注意到啊，UBSIN 呢，在分析这个 integer overflow 呢，它是一个非常好的工具啊，很多的状况其实都可以分析出来啊。那包含说这个什么 integer overflow 啦，或者 deban by zero 啦，除以零啊，或者 shift by 这个什么，这个就是比方说你对32位元的东西去做 shift 啊，shift 32啊，这一类的问题，有很多都可以用那个 UBSIN 啊去查出来啊。但注意到啊，这个东西没那么神奇啊。注意到啊，像刚才提到一件事啊。像这个啊，像这个在 on 的平台上哈，用 UBSIN 呢，其实追不出这种问题啊，这个问题是追不出来的。好，然后再来是我们再看哈，再来是那个导致那个就是那个什么，因为 aliasing 嘛，还记得我们前面讲那个编译器跟最佳化篇有提到嘛，就是说我们在编译器呢，其实可以有做很多最佳化啊，但是因为我们一旦存取的东西不是一个单纯的存量，不是一个。单纯的一个数值，而是一个指标啊。那你对一个指标要去做 dereference，去存取到机体位置的时候呢，就会有很大的问题，因为你不能确定说我今天这些操作，比方说 A 加 B 啊，这东西我能不能把，假设我回圈里面有大量的 A 加 B，我能不能把 A 加 B 的结果先存到某个数值啊？这本身就是个问题，因为我们在存取的时候，每次都是去参照机体的特定位置啊。然后呢，这个。这样的问题就导致说，哎，那是不是跟指标有关的地方都不能做最佳化啊？其实，在 C 语言来讲的话，C99就规范一个东西叫 Strict Aliasing 啊，就是说，也就是说，如果你可以保证你在存取机体的时候不会存取到重叠的位置，不会去盖掉啊，就是比方说像那个，比方说什么呢？比方说 memory copy 啊，比方说你在存取机体的时候呢，可以保证你完全不会去碰到啊，就是比方说这样那个。memory copy 嘛，对不对？这前面第一个参数是 destination，第二个参数是 source 啊，那第三个参数是你要 copy 多大的量啊？你可以保证 destination 跟 source 它不会重叠的话，啊，那这个编译器就可以大胆的去做很多最佳化啊。然后所以你可以看到上面有写一个 restrict 啊，注意到这个是 C99 提出来的一个关键字啊，它意思是说，这个简单说，
标这个关键字的时候，就要求开发者啊，要对自己人生负责啊，绝对不要说，哎，我这个怎么，那为什么编辑器，为什么编辑器没有乖乖的把我的想法做出来哈？编辑器认为你是一个什么？认为是你是一个成年人啊，然后，所以我即便做了这个什么，做了最佳化啊，那其实也这样，其实你也是可以承担的哈啊，你看到，你看到，如果呢，这个我把反白到这里啊，那个太亮，就说。如果 destination 跟 source 呢，它的机体位置呢是有重叠的啊、哦、，behavior is undefined 啊、哦，所以你看啊、哦，这边来讲的话，不是只有语法层面会 undefined behavior， 包括说那些 library 啊、哦，这个你看 C 语言的标准函数库这个 library 本身哈、哦，对，这样也会有个 undefined behavior 啊、哦，那这个 restrict 在做的事情就是说提醒使用者啊、哦，对啊、哦，就说你不应该有什么重叠的位置啊、哦，然后这个注意到这样的东西呢。其实它的冲击蛮大的、哦、就是说，因为我们在西语来讲的话，我们都是这个地址过去，那个地址回来、哦、或者说你带入的是一个地址、哦、那你返回也是同个地址、哦、但内容不一样、哦、但你完完全不晓得说里面中间到底发生什么事，尤其你用的很复杂的 library， 尤其你在很复杂的那个 framework， 不然说你搭配一些比较进阶的一些系统呼叫。你根本就不晓得它中间会发什么事啊，所以这个过程中呢，你势必需要一些比较进阶的这个机制啊，协助你去排除问题啊。那这时候我们要讲到一个很重要的研讨会啊 ，PODI。这个 PODI 呢是研究整个程式语言、研究编译器的一个最顶级的研讨会，叫 PODI 啊。那这个 PODI 呢，就我的认知啊，从来没有台湾的大学教授有上过，然后这个。也不是说这些教授研究不够格啦，我说因为这个东西实在太难了，因为这个就是你台湾其实有好几个教授在做编译器，包括我也在做编译器，但是你要做一个编译器是有一个很大的 impact， 然后就是这个影响会影响到 Microsoft， 影响到 Google， 影响到、很多的人，本身就很难了，而且也不够。 POD 还规范一件事，这些影响是可以的吗？Everlasting 的，就是那个什么鬼，就是讲可以长续下去的啊、哦，这个就比较困难啊。通常台湾的学者啊、哦，你知道台湾很多学者可以，有一些学者可以拿在 Nature Science 可以突破啊、哦，但他可能十年后做就没法突破，因为他十年后在当官的哈、哦，当教育部长给人家骂到死去活来嘛，对，好，所以就说这个在我们台湾来讲比较困难的地方就是啊、哦，要持续啊，就是换个角度讲，比较通俗、比较低俗的话，就是台湾的问题就不持久了。那这个 PODI 呢，基本上你可以看到说里面有很多很持久的这些学者，他们在持续的，他在一个领域比方说研究 compiler， 研究了40年。所以这个 你为什么要去关注这个研讨会？因为里面有很多研究它就是针对这种，因为像 C 语言它有很多限制，所以你不可能单枪匹马去写 C 语言程式，不可能，对吗？我今天讲单枪匹马不是说你是说我只用 VIM 去写程式叫单枪匹马，不是，而是说你在开发西元程式的时候，你一定要搭配这些 sanitizer， 搭配着 Wargreen 啊，搭配着这个 memory 的什么 checker 啊，甚至还搭配一些形式化验证啊，一些那种 formal repression 的一个机制啊，否则你的程式怎么死都不晓得啊。而且你要持续去探究这些不同的规格啊，你不是只看新的，旧的也要看啊，因为你不知道，因为你的程式有可能从30年前就存在啊，那你要知道从当时语言规范到现在有什么差异啊？甚至可能要了解说啊 ，C 语言啊 ，C++ 啊 ，C# 啊，这些会不会有那种截然不同的一个状况啊？这是我们作为一个工程人员，其实一定要有这种态度了啊，否则你对这个世界可能谈不上贡献，有可能会有很巨大的伤害啊。好，然后呢，这个所以这篇文章呢，就涵盖很多个层面哈，包括说什么像 alignment 啊之类的哈，那一样哈，这个也会导致一些 undefined behavior 啊，那这边就写比较细，我就先跳过了啊。然后这比方说 data race 啊，就是那个 race condition 的 T set 啊，这我们在这个你所不知道西元里面的也会有个小的那个项目在讲这个资讯的议题啊。好，那你可以看到说这边来讲话呢，他举例的时候呢，都有举到一个真实案例哈，然后。那这里面呢，很值得看的就是这个啊，他把这个语言规格树里面啊，这个什么，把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哈，那慢慢列出来哈。那所以其实这边讲到 6.2.4 呢，就是讲 C 语言规格树的章节啊。那你可以对照看那个这篇文章是用 C99 啊当那个例子啊，虽然他的文章是2017年，但是他的那个章节是
C99 哈 ，C99 跟 C11 的那个章节有一点点不一样啊，但是只要是六开头的哈，那还好了哈，就是如果你看到是六开头，那不用担心啊，因为六开头的地方大概都是一致的哈，在只有一些用字遣词有一些不同哈。那这边就跟你讲说哪些东西是 undefined behavior 哈，所以你看，其实你们看到很恐怖啊，在西元来讲的话，有这么一大堆东西都是什么 undefined behavior， 而且呢，很多东西是在你平常可能没有注意到的事情，但它会发生啊。比方说这个 PTR diff 底线 T 啊，那我们都知道一件事，就是底线 T 是什么？经过 type define 去定义出来的那个值啊，等等 ，type define 定义出来的一个形态啊，它会对应到原始的形态，有可能是 integer， 有可能是 long 啊。那这个东西就涉及到它的那个有效的范围啊。好，那总之就是说，在这篇文章呢，值得你前后慢慢的推敲啊，你以为只有六开头的啊，后面还有七开头的啊，就是有一大堆这种 undefined behavior 啊，所以这个是这篇文章很重要的地方，是它是你要迈向专业啊，一定要去看这个文章啊。那如果你看不下去的话，你可以先看那个 summary 啊，反正就跟你讲说什么，跟你讲说很多那种 undefined behavior 啊，它就是冲击啊，是非常大的哈。在 PODI 上面有一大堆研究都跟 undefined behavior 的侦测分析，好，还有降低风险，它朝这个几个层面，好，不然说它对资讯安全，好，这个东西 undefined behavior 对那个什么，对系统的漏洞，好的那个，让你系统暴露在漏洞的那个状况，好，它也许有好几篇论文在做分析，好，所以这个东西一定要看，好，就是在你迈向这个专业的地方一定要去看探讨，好，然后底下有些回应了，你就慢慢看，因为。底下这些回应不是每一则都很值得看啊，有些东西有些论点怪怪的啊，说真的，我到现在有些东西还没有搞懂啊。但是就是说，提醒大家啊，这个东西呢，这是迈向专业一定要看的议题啊。那在我们的尾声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啊，就是讲一下 Chris Lehner 啊 ，Chris Lehner 是那个 LLVM 之父啊。然后这个如果你现在是研究生的话，你看 Chris Lehner 要肃然起敬啊。我们都知道 LLVM 是一个什么 ？LLVM 是一个这个。它这个编译器架构哈，这个东西呢是来自这个 Chris Lehner 在硕士班啊，不是要不是博士班哈，所以人家在硕士班就做出这个世界一流，影响到世界哈，就是影响到每一只手机啊，真的是每一只啊，就是 Android 手机用 LLVM，iPhone 里面用 LLVM 啊，那所以这个东西影响到世界，但是它是来自一个硕士论文，对，有没有觉得很感动啊，对不对哈？所以就是如果你是研究生啊，一定要硕士生啊，一定要觉得。啊，觉得什么那个什么顺和人缘与和人缘，对啊，你有为者亦若是啊。但你们想过一件事啊，人家是 UIUC 啊，就是那种伊利诺香槟分校的学生嘛啊，他的能力可能一开始就比你好的十倍，对不对？啊，人家念硕士念个三年，对不对？那你们想过你的能力比人家差一点，那你硕士班念久一点好像也是正常的吧，对，好，所以你念个四年其实也不可耻啊，真的啊，硕班念个四年，你看我大学念很久啊，念个十几年啊，那重点有学习到就可以了啊，就是你要知道一件事啊，你硕班呢，如果做研究呢，没有什么冲击，你真的不要不如不念啊，你知道很多为什么台湾都很多硕士论文都跟你说什么锁十年不要公布啊，绝对不是他有什么了不起的机密啊，实在这东西太丢脸，丢脸到指导教授都不想让他公诸于世啊，怕他伤了别人眼睛啊。好，言归正传，就说这篇呢 ，Chris Lehner 写的文章啊，这个很好啊。这个文章它有三大部分啊，用比较浅显啊。刚才那篇教授的那个文章比较难啊，他写的非常的这个全面啊。但是 Chris Lehner 这篇文章写的还蛮清楚的啊，而且他从 LLVM 的观点啊，去跟你讲说这个undefined behavior 啊，就是要注意到什么事啊。它里面一样也有一些小例子啊，但例子就跟刚才比起来就小多了啊，而且它是一个比较简化的啊。那里面他花很多时间讲说这个。GCC 啦 ，LVM 啊，它本身那个行为啊，然后包含说对应到有哪些工具啊，尤其说在 LVM 里面的 IR 啊，就是一个中间的表示式啊 ，Intermediate Representation 的那个实作啊，就是它的那个考量点啊，然后还有说编译器它做最佳化的时候呢，会导致那些令人惊讶啊，令人不解啊的那个结果啊，那这个。这篇文章的难度就低很多了啊。那这边有几个东西，我帮你画一下重点啊。这个东西很重要啊，就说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跟那个 security 啊，不要把它混为一谈啊。undefined behavior 在特定的情况下，它可能会让你的这个系统暴露在于这个安全的这个治安的漏洞啊。
但是不代表说 undefined behavior 一定会导致不安全啊，不是这回事啊，就是说他其实你要看他的这个条件啊。然后所以有些单位比较 cert， 这个怕有人不知道 cert 在做什么，我们来讲一下啊。那这个 cert 是那个欧洲cert 是这个在这个欧洲啊，欧洲有一些这个研究机构啊，那他就是去那个去规范哈，就是说这个要怎么写程式哈，是会那个比较不是比较，就写程式可以避免哈那种非预期的状况啦，或者说避免那个系统陷入困境啊，这样陷入这种就是规模越大，然后风险越高的那种困境啊。那所以这个在这边来讲的话，有很多这种文章啊，那个就很多这种规范啊。那像那个在车用电子的那个世界啊，有一个 MISRA C 啊，就在那个汽车产业软体可靠协会啊 MISRA， 那他们其实有提过规范啊，他把 C 元限缩啊，就是他因为你知道这个车子啊，其实它这个影响很大啊，车子的软体没写好，它不是死一个人啊，是可能死很多人，而且可能要过很久之后才发现它有错啊，这个是一个很严肃问题啊。那么 MISRA C 的人他就规范说，他规范很多限制啊，比方说他连那个 malloc 啊。跟 free 都不能用，也就是说你在 MISRA C 的早期规范，你连动态记忆体配置都不能用、哦、然后呢，甚至包含说那个什么你的记忆体操作呢，它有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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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限制的、哦、然后这些东西呢，它的限制的存在都有它的道理、哦、那往往都是为了要去说限，有一部分原因就是要去限说这个 undefined behavior 的冲击、哦、那同样在这篇文章呢，这 Chris Lenner 就讲、哦、那这个第二篇很值得看的，所以如果说你第一篇看不太下去的话，你可以从第二篇开始看的，就是你懂吗，反正这种文章你都要不止看一次的，所以你从第几篇开始看其实没关系，就是然后你要学习勇敢面对自己，就是这个东西比较麻烦的地方是 C 元好像规格乍看好像没有像 C 加加一天到晚换，但是其实不是 C 元规格看起来没有一天到晚换，但是它底层的编译器，它的最佳化，它的这个作业系统，它的什么？它的这个治安的冲击，永远都有新的手法，对，比方说今年年初那些什么那些 Spectrum 啊，或诸如此类这种攻击 ，side channel attack， 对，好，这个都是一个全新的攻击。好，那这个规格呢没有改，不代表说你不需要去重视，而是说你可以更聚焦的在干嘛？啊，去把这些问题呢前后的统整好，了解在干嘛？好，好，那总之就是说这边的文章呢，你可以看这三个系列啊，来看一下。问题好，那我们今天就跟大家探讨到这里，所以就是希望大家对这个 C 语言里面这些 undefined behavior 有更多的认知，而且认真的把它当做一个提升整体软体品质跟效益，还有这个整个安全这个议题的一个起跑点。那当然这个换个角度想，这也是很多很深入议题，很值得去我们去探索。好，今天先到这里。